北平警察徐天和同事追击一个毒贩，毒贩在胡同里自由穿梭。徐天见状扔出木棍：“你他妈一破警察，你以为你皇上啊？烟膏拿出来，别找死！”给你。毒贩穷凶极恶，掏出了手雷，还是个拉了弦的手雷。平民持有军械，少说还得再加一两年。毒贩还没见过这样的犟种，起身用手雷做要挟：“跟着我就松手了。”天冷，握住了。话音刚落，三人就围着手雷展开争抢。徐天一脚将毒贩踹开，而同事却喜得手雷一枚。勒在我身上，勒在我身上。随着一声巨响，围墙被炸出一个窟窿，看得一旁群众目瞪口呆。毒贩一路跑进庙堂，就在徐天四处寻找之时，毒贩又翻墙逃跑。徐天刚跑出大街，却发现对方骑上了三轮摩托，眼见毒贩就要逃之夭夭，路边突然冲出一辆人力车，这都是徐天父亲的手下。少爷，有没有门啊？用不着。徐天紧跟着一脚将毒贩踹出另一个门，而毒贩竟掏出了手枪。徐天不慌不忙地拽来一个板凳：“烟膏给我。”半烟一两，半年半斤就三年。毒贩悍不畏死，竟真的开了枪，可枪里却没有子弹。二人又在大街上追逐起来。画面另一边，徐天他二哥正在楼上跟某女畅谈人生。徐天开枪走火，而毒贩则跑进了他二哥的楼下。原来毒贩是黑道灯罩的手下。徐天肆无忌惮地走进屋内，屋内所有人都绷紧了神经。这里正是军人拿军械换烟土的交易现场。徐天不管不顾地蒯了一碗面条，更大摇大摆地坐在桌子上吃起来。灯罩随即甩出一根金条，问徐天有的商量没有，但徐天却是钱财如粪土，他今天必须拿走刚才那个毒贩。灯罩见状又掏出一根金条：“消消火，没法消。”灯罩无奈叫毒贩跪在他身后，随后当徐天的面把人宰了，只为给平头哥泄泄火。各位军爷，今天的买卖算两份，你们要吃点亏了，一份算我的，一份算徐天的，以后都离这杂子远点。本来诚意满满，但徐天却犯起了邪劲儿，他愣是要把灯罩带局子里候审。这赵神一听能干吗？二人当即在屋里打得死去活来。谁敢杀警察？哎，有站住！去，要弄死你！聪明点，跟我回警局还能多活几天。那我倒要看看。灯罩把徐天摁在地上摩擦，危急关头，他二哥愣头愣脑的冲了进来。国民政府、国防部二厅、保密区北平站行动处。兜里大白的官兵见大水冲了龙王庙，把枪掖进裤子开始走人。铁林这才缓过神来救弟弟：“我开枪你，我开枪你，是不是？放开！你放开！”灯罩松开徐天，眼睛里全是杀意，顶着铁林的手枪下战书：“打今儿个起，四九城的朋友要你的命。”灯罩带着弟兄走出，铁林见状立即把气势拉满：“口来这么大，别走啊你！”别走啊，有种啊！别走，有种别走啊！徐天不仅有个保密局的二哥，还有一个狱长大哥，更是让小鬼闻风丧胆的煞神。灯罩当天晚上来到金海家道歉，却带了好几个膀大腰圆的弟兄。灯罩，外头带这么些人干嘛？金海的妹妹金英则走到院子里，掏出一把菜刀，在门口磕起瓜子来。不知道是你兄弟，矮身子给我兄弟道个歉，把梁子解了啊！他打了我一枪，所以啊，认个错就行了。俊爷。我从来就没给别人低过头。废话。灯罩心不甘情不愿地走到徐天身前，低头。就在灯罩低头认错的瞬间，徐天一桌子将他拍倒，两桌子把他彻底打晕。什么意思？出出气，从贾小朵那儿来的气吧？一半。徐天才不管这个那个，抱着灯罩回警署立功，出门却被灯罩小弟用刀拦住。哥！金海闻声后出，却摁不下来对方的刀。你要什么命？没命。回头我找你。行，兄弟办案散。在金海的强大威慑下，徐天把灯罩背出了院子。男人把乙醚倒在毛巾上，偷偷溜到红袄姑娘的背后，一把搂住她的口鼻。没过一会儿，女人就失去了行动的能力，她被男人拖进干草地里，随后缓缓解开女孩的红袄，露出里面的内衣。他用手在女人小腹上摸索，找到腰子的位置后，一刀捅了进去。随后他横跨十公分，再次捅进女人腹中，紧接着就是第三刀。做完案后，他合上女人棉袄，把凶器放在一边，随后抽出一根烟放进嘴里，香烟抽了一根又一根，就是在等女人彻底断气。路边的车铃声给了女人希望，但希望却转瞬即逝。茫茫黑夜中，只有凶手和一名妙龄少女。男人在女人身前吞云吐雾，而女人的眼角则滑落了无助的泪水。男人用抽烟计时，在抽过六支香烟后，他确认女人没了气息，随后用刀割断女人的脚铃，放在手心揉搓一番，带走手巾，却故意留下凶器。随后他转身离开凶案现场，扒开比他还高的枯草缓慢前行。
而草垛之外正有一只骆驼在等待着他。随后他的身影渐渐消失在黑夜之中。片刻之后，金海出现在院子里的水缸前，他用力打碎冰块，将冰水一瓢瓢地倒在满是鲜血的手上。金英见状上前查看，这才发现他哥手上身上全是鲜血。没你事了，赶紧回屋睡觉去。金英一脸问号地走向房间，只留金海在院子里诡异地擦拭血手。第二天清晨，金海在家门口烧起纸钱，金英怀疑他哥杀了人才会有这样的反常举动，但金海却未吐露只言片语，不理不睬地走回屋里。画面另一边，一名小警察跑到草地里开闸放水，恍惚间却看到身后有人。是他战战兢兢地上前查看，发现女子正是他们队长的未婚妻。这小子被吓得不轻，惊慌失措地往队长家里赶，见到徐天后更是哑得说不出话来。你吃屎去得了。是小朵。什么意思？小后好。当这两个词联系起来，徐天顿时五雷轰顶。正巧小朵妈妈也来到门口。小朵昨晚上是不是在你这儿睡了？我闺女不懂事儿，你大老爷们你要不要脸呢？你小朵在哪儿？就是我后面的草垛子。徐天来到案发现场，看着小朵的尸体不知所措，他不允许任何一个人动小朵的尸体。都没动。他捡起凶器还有地上的烟头，随后将小朵的胳膊搭在脖梗上。别碰。他背着小朵的尸体走向警署。在他的片区里有一个悍匪，每年冬天都要杀一个红袄姑娘，凶手这么多年都逍遥法外。徐天难辞其咎，他将尸体抱进狱中。对面的灯罩还在想用钱疏通关系让徐天放过自己。徐天转头进了灯罩的号子，吩咐手下锁了门。昨晚上你在哪儿？你废什么话呀？昨天晚上不在金海家，你他妈干我的吗？这是你自己找死，冤不得我。灯罩走到徐天面前，康康两拳抒发怨气，徐天却无动于衷。幸好同伴进来拉走了灯罩，徐天缓过神来一起围殴灯罩。这时司法出来人提审灯罩，这才平息了一场风波。徐天认为凶手是冲着自己来的，于是他抄起匕首就要找当地最大的黑道。你干嘛去啊？找小耳朵。他来到小耳朵的地界，二话没说就跟门口的伙计打成一团。徐天放下匕首，拿起斧头，佯攻打头实则踢裆，干翻门卫后把赌场大门砍个稀巴烂，进屋直接遭到打手的围殴。打手转头把他带到楼上，徐天看到小耳朵丝毫没有腿软，借块布试试。小耳朵拿布擦了擦手，等擦完嘴后递给了徐天。徐天也没嫌弃，用布擦完嘴角的鲜血，随后又来个更恶心的。这吃东西呢，吐外边。徐天毫不怯场，问小耳朵他招惹谁了，可小耳朵却不想告诉他。徐天见状豪横了起来，然而小耳朵却根本不买账。警察不豪横，知道吗？警察不豪横，还你豪横啊？小耳朵转念一笑，突然想起徐天那两个出类拔萃的哥哥，他既然是经营赌场的，那就给徐天一个机会。他卸掉手枪里的子弹，并回填了一颗子弹，只要徐天冲自己打两枪，他就原谅徐天砸门的事，或者连开四枪，他就将打听小朵的人告诉给徐天。徐天看着小耳朵一脸愕然，他拿过手枪却将枪口对准了小耳朵，而且还连开了两枪。手下见状连忙把徐天制服。人打人，我找人躲。你大爷，他的玩法也不行啊，赶上都他这样的啊。徐天还在扣扳机，小耳朵亲自上前抢夺，拿来枪后打向旁边的木墙，里面真的有子弹。片刻过后，金海来到赌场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门卫手指了旁边的方向，金海朝着方向走进胡同，竟看见了骇人的场景，一群五大三粗的汉子在埋他的弟弟。先说事儿。也没招他，上来就把我门砸了，破我风水。那不是这事儿，他找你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儿来着？谁打听过我女人？小耳朵一脸错愕，随后一句话逗死个人。还接着瞒吗？瞒你们呢。小耳朵这才招出是灯罩打听过徐天的家。柳爷比灯罩打听的还要仔细，金海让小耳朵放人，但同是道上混的，哪能说放就放，况且金海也不占理。叫你一声爷，真拿自个儿当爷了。你弟弟搁我那儿压着。金海手里有小耳朵的命门，小耳朵认领一巴掌，但得放他弟弟出来。那一巴掌轻了。大耳瓜子打嘎响，金海顺势说明天后半夜放他弟弟。小耳朵本来一肚子气，回头又遭到了金海的羞辱。你得感谢我兄弟徐天，没他没这三巴掌，没这三巴掌，能有你弟弟这好事吗？小耳朵吃瘪走向另一边，金海顺着胡同离开，却遭遇小耳朵手下的阻挡。手下为了给领导出气，决心要干一票。金海察觉后捡起那把匕首，而手下则拿起了斧头，并对金海放出狠话：信不信我今天干死你？不信。金海淡定地放下皮包，并将匕首横握。等会儿胡同找老坎，赶紧把手巾接上。
别耽误了。手下恨得咬牙切齿，小耳朵低调地跟金海擦肩而过，捡走了他可爱的手下，吃了这个大哑巴亏。女人缓缓走出车站，街上的特务就发现了不对，可还没来得及反应，街上慌乱成一团，老百姓四处逃散。女人是我党派到北平劝国军起义的说客，由于消息泄露，刚出车站就遭到保密局的围捕。女人与数名特务展开枪战，但形势丝毫没有落于下风，铁林胆小的畏缩在一边。铁林，你个废物上啊！而女人就在车的另一边，枪里没有子弹，让她打起了边上铁林的主意。她把车绕了一周，直接把铁林绕到她的枪下。我们打起来了，单单了。女人的父亲因为上厕所还没来得及走出车站，就被准女婿摁在墙边，一刀捅了进去。革命成功了，我就娶丹丹为妻。田丹夺过铁林的手枪，架着铁林与敌人进行战斗。特务们持枪缓缓上前，却被田丹两枪弹趴下。双方对峙在车站门口。不是说要抓活的吗？还开他妈什么枪啊？别开了！特务头子逼迫手下发起冲锋，而女人的左轮枪里打光了子弹。投降吧，我枪也没子弹了。女人去拿特务皮包里的手枪，铁林见状仓皇逃跑。田丹回头击毙三个特务，无奈子弹再次打光，而他的父亲在车站里也已经没了气息。铁林进入车站，恰巧遇见这一幕。接触的保密局北平站行动处四组铁林。冯清波让他过来，并把凶器甩给了铁林。你没见过我，聪明一点，以后你就是组长，外面那个女的要留着。说罢他就拿着热水袋离开。铁林看着眼前的尸体和匕首，懵逼的他是一脸懵逼。没过多久，北平剿总就派来了军队，士兵上前刚要逮捕田丹，却被田丹直接撂倒。不要跑！田丹缓缓拿起手铐，起身淡定地给自己戴上。从容不迫的他且看着云淡风轻。车站内，田丹的父亲并没有死透，他说这些都没有用，我党还会继续往北平派说客。躲在一旁的冯清波由于要隐藏身份，并没有听到他最后的一言。这时特务头子跑进了车站，看着地上的尸体怒不可遏。我说没说呀？要活的。没跟我说，我单独再跟你汇报一遍。特务头子俯身确定人已经死透，抬头看着这个干啥啥不行的废物。你等着，你都在这待着，哪儿也不许去啊！冲出车站更是气不打一处来，剿总竟然直接把田丹拉走了。田丹本来就是劝北平剿总起义的，这下就更方便他们见面了。马天放追人一路追到剿总监狱，操着一口唐山口音跟剿总的士兵理论，可人家根本不鸟他。正巧赶上监狱长金海来上班，他们刚送进去一个女犯人，你给我带着，快点啊！可金海才不管这个。想要领人先得让保密局处长打电话，正常的转狱手续一个都不能少。马天放无奈跟着金海进了监狱，并拨打了处长的电话号码。画面另一边，田丹坐入狱检查，掏空了随身物件，一个不知好歹的警察上前搜身，见田丹长得漂亮，故意摘掉手套，使出他那下流的咸猪手。他摸遍田丹身上每一个角落，但他还嫌摸得不过瘾。哎，把衣服脱了。下我，例行公事，你把衣服脱。两人撕扯之间，田丹一下将他撂倒，其余警察见状也纷纷上前帮忙，被田丹双手直接拍到耳鸣。一对一，这些警察根本不是对手，无奈对方人数众多，直接把田丹摁在了墙上。幸亏狱长金海路过，才让他躲过一劫。但金海不知道，这女人并不是省油的灯。女人未能从特号牢房越狱，她仔细观察每一个狱警所处的位置，这里压抑阴森的气氛让人不寒而栗，但她却闲庭信步般泰然自若。她仔细观察狱警开门的钥匙，为后面的越狱做好准备，随后跟狱警走进廊道。囚犯罕见田丹这样的美人，激动到不行，而田丹丝毫不被周围环境影响，一直仔细观察开门钥匙的特征，直到走到灯罩的牢房，她瞥向屋内的布置，直觉告诉她住在这里的囚犯不一般。你瞅啥呀？你认识我？想要走要快，否则活不到明天。是吗？我先弄死你！灯罩疯了一般的叫嚣，狱警赶紧上前警告，可他错就错在把手指伸进了牢房，灯罩找准机会控制住他的手臂，连咬带拽弄的狱警叫苦不迭，其他狱警合力才将牢门拽开，对准灯罩就是一闷棍，随后不停地挥动警棍，把他打得不成人形。而田丹则悄悄拿下发夹，掰掉其中的细杆，并将另一大半巧妙地扔进灯罩的牢房。这一系列操作没有任何人察觉。等田丹进入自己的牢房，他就用发卡磨金属，声音刺耳，让狱警钻心的难受。听见没有？别他妈滑了！狱警懒得废话，迅速离开牢房。当天夜里，灯罩则利用田丹给他的发卡威逼室友协助他越狱，否则就用发卡抠出他的眼睛。可室友却觉得外边这么多道铁门，根本逃不出去。然而灯罩并没打算真的越狱，他只是想借此机会弄死几个狱警做点背的。如果你小子不把门滚开，我就穿山速速冲下来。
次日清晨，室友躺在地上装疼直打滚，狱警见状开了门，当要俯身查看，被邓兆揣跪下并把住了脖子。对的、啊、室友赶忙滚进床底下，眼睁睁看着邓兆抹了狱警的脖子。而田丹那边从晚到早的磨发卡，金属的摩擦声让狱警不胜其烦，走进牢房就要收拾田丹，却被田丹借力摔在床上。田丹用钥匙轻松打开牢门，走进廊道后把钥匙分发给所有牢房。囚犯自行打开牢门后跑了出来，整个监狱乱作一团。狱警被囚犯抓到后一顿狠揍，灯罩更是一拳一个小宝贝。此时此刻，保密局处长来到监狱门口管金海提人。金海表示一旦他们把田丹提走，他没法跟角总交代。你不会说这个田丹自己越狱了，正赶上我们来提人。就在二人理论之际，监狱响起警报，还真的有人越狱了，大批狱警蜂拥而至，田丹轻松干倒拦路的，随后一路来到监狱门口。你干嘛？田丹置若罔闻，继续向前，正巧有人打来电话。接电话。你别动啊。原来是沈世昌打来的电话找金海。小警察回头看金海的方向，田丹却早已经把门打开，并一棒子削晕了他。沈伯伯，我是田丹。你在哪儿？监狱，这你们出去。田丹豪横地在金海面前打开牢门，金海不仅让行，还打电话放保密局的进来。田丹被保密局抓住就是个死，但金海并没打算轻易放人。是。狱警、保密局、田丹三方打成一团。就在此时，平头哥徐天走进了监狱，看到此景一脸懵逼。三哥，监狱的。平头哥心一沉，死老婆的怨气还无处发泄，拎起棍子就来干保密局的小兵。另一个小兵见状上前攻击，却被徐天脑后一棍子干翻。对方人数众多，打倒一个又上一个，徐天被两个小兵打住，马天放当头就是一棒子。狱警纷纷上前去救天哥，保密局举着枪步步紧逼，伏地魔金海看不过去了。金海抢来步枪，将子弹上膛，随后他继续上膛，没打出一颗子弹，保密局就得退后一米远，连开五枪。再加上后面的狱警大队，没有什么比这个画面更豪横的了。金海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不高兴了。徐天和田丹被救回监狱，身受重伤还不忘在门口管人家要名字。田丹，你忘他走。田丹转头问徐天姓名，徐天却直接晕了过去。你再打一枪试试。轰的。后面的狱警一拥而上，气势汹汹地将保密局的人赶向大门。马天放只能带人夹着尾巴逃走，金海让人给田丹戴上铐子送审讯室，可田丹却说徐天发烧了，而且他那里有阿司匹林可以用。金海看他就气不打一处来，带走。这娘们忒狠，狱警都不敢上手去抓，扛回去。田丹被押走后，金海摸了徐天的脑门，果然高烧到41.6度。随后他示意手下扛走徐天，手下如数照做，但徐天可是得谁咬谁的平头哥，把狱警一顿狠锤，才发现对方没有敌意。大哥。田丹被带进审讯室，对他的越狱过程娓娓道来，人人都有讨厌的声音。他利用发卡磨金属的声音，让看押他的狱警产生暴力倾向，私自进入他的牢房，这也给了他可乘之机。他进牢房时记住了狱警开个道门时对应的钥匙。我一串钥匙十好几把，用的哪个你能记得住？19把钥匙全部记住也不难。至于为何如此笃定灯罩会逼迫八青开门，田丹有自己的一套分析。他们的牢房里有两种床铺，一看其中一人就是有特殊待遇，他一旦有危险，狱警就会紧张。而那个叫灯罩的也是刚刚进到监狱，另外一个叫灯罩的刚刚进来，就不能是别的监舍刚转过来的？在监牢里看见女人，刚入狱和进来一周以上完全不一样。灯罩眼中没有女人，只有对狱警的仇视。田丹故意说他活不过今天，利用他的愤怒为自己越狱。金海，手铐脚镣不用带了，不方便。这几天我不会离开这家监狱，放心。田丹看出金海的为难，角总要保他，保密局要杀他，但忘了还有共产党，北平城指日可破。一旦他死在了这个监狱，或者从这个监狱转到保密局，新世界肯定会找金海清算。嗯，说的都对，我过会好的。田丹转头又跟徐天对话，毕竟刚才在监狱外面是徐天帮了忙，于是便欠他个人情。如果有需要来找我还。你能还什么？话没说完，金海让人打开田丹的脚镣，把他带进了牢房。众人走后，徐天说了来此的目的。一大早去找那柳爷了，派我来杀田丹，他说我不杀你杀。不嫌麻烦的话里面冲个澡。我洗澡讲究，得搓泥还得修脚，你这不上档次。女人没想到他这么不识抬举，但也没有过分为难，只是从容地过去接电话。他掀开盖帘，不愧是北平城手眼通天的人物，电话密密麻麻摆了一桌，纤纤玉指在电话上摇摆不定，看了一眼谁都不分的平头哥，随后娇俏可人的选择一个听筒。我柳如斯，18条小黄鱼扣2条，到你手里16条，别打电话了啊。徐天这才意识到眼前的女人正是柳爷。画面另一边，
金海把徐天去找柳爷的事告诉给铁林。没柳爷啊，我给咱换钱那个，前两天跟小二又打听贾小朵的事儿。他打听小朵事干嘛呀？金海让他不要再问，首要是回保密局备几个人来，万一整叉屁了，好保老三的命。前面就有电话，你就说碰上共产党了，赶紧来人啊！柳爷云淡风轻的在窗台边泡茶，粉色睡衣凸显婀娜身材，可却入不了平头哥的法眼。多穿点衣服，这样不体面。自己家还穿啥呀？包上就行。柳如斯表情骤变，还从来没有人敢这么跟他说话。进您是个人物，说话露着。柳如斯被徐天噎得够呛，但也没过多计较，只是带有情绪的将身体包上。你来干嘛呀？徐天问他为什么前两天打听贾小朵，但柳如斯却认为没有什么打听不得的。二人说话带有很重的火药味，楼下围过来数名特务，这一切全被柳如斯的丫鬟看在眼里。八个人，快一点。平平进入客厅，站在徐天身边，爆出了所有关于徐天的信息，包括徐天哥仨凑钱去南方，以及他媳妇昨晚被杀的事情。你女人死了跑过来恶心我，总共46条小黄鱼，到南边别人扣一成，你扣两成。行。从来都是别人求柳爷办事，遇见这么个谁都不分的平头哥，柳如斯真是气不打一处来。找死了吧他。徐天走出公寓，将里面的事情一五一十汇报给两位哥哥。虽然在里面没有找到杀贾小朵的凶手，但确定公寓里面就住俩女的，而且里面肯定藏着大量金条。铁林提议把柳如斯当共党抓了，把金条霸为己有。金海一听也来了兴趣。柳如斯在楼上观察他们的举止，瞬间感觉出哪里不对劲儿。想打劫吧？干嘛呀？不是告诉31军了吗？我怕没那么快。金海认为柳如斯言而无信，现在扣咱两层金条，等他们到了南方还不定要多扣几层，于是便安排铁林让人抄家。铁林做出手势，特务见状纷纷上前。就在众人准备破门而入时，远处响起了汽笛声，31军军卡堵住胡同，二话不说就对着地面开枪，直到大批士兵将他仨团团围住。别动，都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谁特么和你自己人？三人被军队困住，柳如斯在楼上动观一切，但他并没有出面阻止，还招呼平平立刻出门。三人被一路拉到31军驻地，灰衣士兵坐在宫殿外面，土黄军衣士兵住在宫殿里面，整个宫城都挤满密密麻麻的国军士兵。三人被安置在军队中央，虽然没人威逼恐吓，但这气势却把三兄弟吓得直发毛。落日晚霞下，一个个空投从天而降，里面装满了军队补给。三人坐在地上又冷又饿，金海厚着脸皮要来馒头。没过多久，抓他们的士兵也被调走。这哥仨件事情有缓，便准备试着走出去。为了不被一网打尽，他们分天安门、午门、南池子三面逃跑。都说十指连心，女人被狱警用暂刑逼供，那钻心的疼痛让人看着心疼。随着狱警越拉越紧，女人的表情开始变得扭曲，而指缝间也被勒得血肉模糊。金海在一旁不忍直视，他也是没办法，因为有太多人想知道女人口中的秘密。把东西收拾出去。女人卸掉刑具后不停地哽咽，眼角间滑落伤心的泪水。金海不忍心，事后让弟兄给田丹送去云南白药，田丹却以自己包扎为由要走了纱布。然而在他缠纱布时，故意留出一段活口。没过一会，保密局就派人提审田丹，不是别人，正是金海的二哈弟弟铁林。可田丹对秘密闭口不谈，还反问铁林是不是在火车站杀了他父亲。你敢杀人？臭娘们，你赶紧告诉我怎么杀的。白刀进红刀出。几刀？两刀。田丹接住滚过来的钢笔，并摆出盛气凌人的模样。铁林看他这样就气不打一处来，缓缓起身走到田丹身前，下一秒却被田丹缠住右手并甩到桌子上，一套动作行云流水，很快就用纱布将铁林完全控制。撕扯的声音惊动隔壁偷听的金海，田丹用力勒紧铁林的喉咙，报仇的目光格外凶狠，而铁林在他背后直翻大白眼。狱警纷纷冲进屋内，田丹则换一个姿势把铁林绑架到墙角，并把钢笔架在铁林的脖子上。差不多得了。田丹慢慢冷静下来，松开身前的铁林。铁林惊魂未定，坐在椅子上平复呼吸，而田丹则像小猫一样靠在墙角。我领走了吗？带回去。田丹从容淡定地向门外走去，临走时放下了铁林的钢笔。金海告诉铁林，幸亏屋里装了窃听器，这才算保住你的性命。铁林恼羞成怒，站上凳子就要砸窃听器，可他又下不去手，转头摔椅子泄愤，因为他今天实在是太窝囊了。田丹的事情没有完，夜晚北平城战略性停电，他的牢房门口走来一个人，那就是灯罩。就在刚刚狱警查房时，灯罩趁天黑停电，将两名狱警反锁进了号子，并拿走了牢头的钥匙，一路躲进特号牢房，也就是田丹的牢房口。田丹告诉他想要出去最好找名人质，而身份特殊的田丹就是最佳人选。灯罩如数照做，放出田丹并拿他的性命做要挟，狱警堵在一旁不敢上前，而灯罩则在田丹的指示下打开一道又一道门。二人在手电筒的照射下爬上楼梯，一路来到狱长的办公室。灯罩将门反锁，
以一人之躯抵挡门外的所有狱警，而田丹却十分从容淡定。他通过电话本找到联络处的电话，通过转接将电话打到沈世昌家，而此时的沈世昌正在家里打麻将。田丹告诉沈世昌，解放北平指日可待，如果他再犹豫，可能就要让整个北平的人陪葬。等城破了，您所顾虑的条件跟我们答应的条件就全都没有意义了。沈世昌听完沉思起来，而狱警也冲进门来对灯罩展开围殴。灯罩越狱失败，田丹达成与沈世昌通话的目的。金海赶到现场，恰巧电话铃声响起，沈世昌对金海劈头盖脸的责备：我让你保证田丹的安全，不代表他可以在监狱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是是，一定保证他的安全，谁也动不了他。来啊，给我暖被窝啊。女人大早上就被生意伙伴惊扰了美梦，一头捂进被子里睡回笼觉。丫鬟愣头愣脑地闯进屋内，带来一个让她更难以入睡的消息。姐，原来就在刚刚，女人的男友打来电话，表示今天急需要她的帮助。我去拿西北的包裹，如果有问题，我尽量去西直门城墙一带。男人挂断电话后离开大院，刚出门就碰见一辆黑车，老汉用推车把他挤进小路。男人往前走两步，就有人给他打开车门，后面一人同样打开车门，把他夹在两门之间。男人知道这是我党的清算小组，但他依然故作镇定。什么人？华北政工部六组。什么事？上车，我们不想让老百姓觉得北平市不太平。男人缓缓回头看向另一名地工，袖口里掏出匕首就向地工划去，但他却没占到任何便宜，还被地工打到车门上。他起身再站，却被地工直接摁到墙上。地工瞬间抢走他的匕首，并架在他的脖子上。二人的打斗在百姓眼中根本不足为奇。地工放下匕首，冯清波技不如人，只能顺从地上了汽车。他们将车开出小巷，冯清波同事潜伏在北平的地工，他问组织为何抓他，对方给出的答案是，从12月份开始，冯清波接了三组进城人员，三组全都出事了，这肯定不是巧合。从来没听说过城工部六组出监组。冯清波心头一沉，叛变者果然逃不脱组织的清算。随后他请求临走去城墙边再看一眼北平，认了。冯清波坦白了自己的政治身份，民国23年加入党国，民国31年奉命入共党。到头了，早就想到头。汽车一路开到城墙边，这里正是冯清波为自己找的枪决现场，同样也是可以让他起死回生的地方。地工掏出手枪并将子弹上膛，我想上去看看。转身，地工并没有答应他的要求，而冯清波却伸手去遮那刺眼的太阳，他的人就像他的身份一样见不得光。我从不背后杀人。冯清波缓缓转过身，反问地工最近是不是还有第二波人来北平劝降。地工没有回答，只说自己的任务是锄奸。要是锄不掉呢？什么意思？你应该在街上就杀了我。地工心头一惊，四处张望起来，车里的地工也做好开车逃跑的准备。冯清波再次转身，地工不再废话，举枪瞄准冯清波的背后。就在这生死存亡的一瞬间，突然一声枪响，地工被打爆了脑袋，原来是平平在城墙上开的暗枪。随后一军卡的国军正在赶来，另一名地工冲出汽车，却也被平平开枪命中，好在没有伤及性命。他用力把同伴拖上汽车，在国军士兵的扫射中把车开走，开出不到十米就停了下来。冯清波捡起地上的手枪，来到车前康康补了两枪。国军士兵把汽车团团围住，长官上前跟冯清波对话，可冯清波不管不顾，进门去掏他的匕首，随后堂而皇之地离开现场，转身进了一辆红白相间的汽车。人五人六，什么东西？兄弟们，撤！国军士兵纷纷撤退，只留下一辆被打成筛子的汽车。冯清波坐在车上，没过多久，平平将狙击枪甩了进来。是西直门小街北口第三家钟表铺。汽车开到指定地点，柳如斯在这里等待多时，还为冯清波准备了丰盛的早餐。柳如斯劝冯清波跟他私奔，带着钱一起逃出北平，可冯清波却不以为然，因为他还有未完成的使命。只要有效阻止共产党和沈世昌之流和谈，华北局面就能重新权衡。什么时候婊子也出门看戏啊？这一巴掌扇的女人怒火中烧，她起身蓄势待发，老族竟想要把这巴掌找回来，却被身后的警卫抱到了一边去。只因扇她巴掌的这个女人大有来头，女人今晚本来是陪老公看戏的，刚进屋就看见老公跟别的女人眉来眼去，但她没有说话，毕竟公众场合不好撒泼放刁。但那女人还故意摇手挑逗她老公，这直接把女人怒气直拉到顶峰。铁林贱兮兮的为媳妇花生，可下一秒就看见了狠人，这个女人就是北平城赫赫有名的柳爷。前几天铁林三兄弟招惹人家，直接被31军拉到了故宫军队驻地，想想那画面都脊背发凉。两人对视一眼，铁林谦卑地点了下头，而柳如斯则笑容可人的回应，随后坐在铁林相好那桌。铁林今天刚升官为保密局行动组组长，为了彰显官威，他故意安排手下在戏院外面值守。没过一会儿，
就有人叫走铁林，那人正是铁林的职场贵人冯清波。铁林一路追出门外，二人在胡同里碰面。冯清波看到铁林带来了手下，就气不打一处来，一脚踢中铁林裆部。手下看到胡同里面有猫腻儿，缓缓走过去查看。手下看到组长挨打，伸手就去掏枪，可那枪别得比裤腰带还紧。冯清波见状割手巾，并把匕首扎进他的脖子，眼睁睁地看着手下倒在面前。铁林当时害怕极了，随后他刚想起身，却被冯清波摁在墙上。两句话，一句答不对，你就死在这儿。冯清波问他，你最在乎谁？铁林指了指自己，换你的命选谁？知道这这种贪生怕死的鼠辈正是冯清波想要的人选。冯清波还要把铁林当枪使。画面另一边，关宝慧坐在戏院里，她是越看小宝越生气，因为她男人在家软趴趴，反而出门后对小宝却异常生猛。松手！怎么演的嘛？松手！哎呀，你松手！关宝慧走着六亲不认的步伐来到小宝身边。你看我干嘛？我没看你啊，好几天没见铁林了。惦记啊？是人家惦记我。关宝慧骂他不要脸，两个女人冷言冷语的拌起嘴来。赶紧哪儿来回哪儿去，别谢你。什么时候表子也出门看戏啊？关宝慧刚想发飙，却被柳爷的手下直接拖走。关宝慧万万没想到，他惹的是北平城手眼通天的人物。冯清波这边给铁林下达任务，女共党田丹被关在金海的监狱里，他要铁林利用他们兄弟的关系撬开田丹的嘴，审讯出下一波共党来北平的信息。交代完任务后，冯清波向天鸣枪，随后把手枪放在铁林身前。他是共产党杀的。手下闻声纷纷赶来，铁林一副惊魂未定的模样，缓过神来的他这才注意冯清波已经走远。他干嘛去了？又都杀人了，霸天凤死了，杀共产党，追呀、啊、那边。铁林找到戏院门口徘徊的关宝慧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关宝慧看到走出门的柳如斯，拉着铁林让他为自己出气。你去不去？你去不去？铁林瞥了一眼那边，正巧柳如斯跟他招手，铁林捂着脖子战战兢兢地走了过去。不但不能给媳妇报仇，还得受制于人。跟小宝道个歉，亲一下。当媳妇的面亲别的女人，铁林想死的心都有。小宝将玉手伸出车外，就在关宝慧眼皮子底下，铁林完成了致命一吻。关宝慧扭头向家走去。铁林回到家后，他是讲理也讲不明白，求情也求不得，于是便拿喝药的事儿申请进屋。媳妇，喝药了啊！我知道错了。男人恶贯满盈，让北平城的狱警埋进了小树林。你有了不离不了的事儿，快快快！面对灯罩的苦苦哀求，金海置若罔闻。我是你爸辈祖宗。土已经埋到了脑袋，狗头在阎王爷那边一闪一闪。金海突然改变了想法，似乎留着这个人还有用。哎，先留着。停停停！灯罩属实被吓得不轻，埋在土里直呻吟。金海办完事情便准备下班回家，突然冒出两个壮汉尾随其后，前面也站出数人堵住去路，皮包也被傻大憨夺了去。跟我学呢吧？金海根本不忿小耳朵，但小耳朵却管他要弟弟。金海却说他弟弟放不了，还有三年牢没做够呢。小耳朵当时就急了，那你跟我说能放？不用你，关进去数得对，放出来年头得够，人是不能随便放的。金海，这咱们就结仇了。多你一个不多，赶紧把包给我。金海转身就去啥么他的皮包，傻大憨怒目圆睁，手把着包不放。金海丝毫没有把这帮喽啰放在眼里，拽到包就准备离开。我知道你家跟哪儿，那是房不是家，真当自己光棍呢？金海心头一沉，驻足回头问小耳朵什么意思。把你妹妹用链子拴裤腰带。金海黑白两道通吃，根本不怕小耳朵这套恐吓，举起电筒挑衅小耳朵。那你试试。肯定得试，梁子姐死了。小耳朵言出必行，第二天就跑到金海家吃水萝卜，不仅绑架了金海妹妹金英，还对着金海的照片啐了一口。他在门外放了四大护法，金海这边有株式口车行帮忙，足足来了二三十辆。关老爷子拿着大刀也来助阵。带报上名来。进去吧。关老爷子来了镜头，雪花刃对烂银枪，刚上手就被傻大憨摁了回去。我这是暴脾气，我哪受得了这个呀。枪头不但刺不穿，还崩飞一米远，起身再战却被另一个手下砍掉枪头，随后几刀直接把长枪砍成短棍。老爷子这才冷静下来。徐允诺跟刀美兰进屋与小耳朵讲理，刀美兰二话没说就去拿砍刀。我他妈这么讲理的人居然想拿柴刀劈我。小耳朵扔掉水萝卜，掏出手枪打掉刀美兰的砍刀，随后又一枪给徐允诺示威。院里砰砰枪响，金海和徐天文生快步回家，看到小耳朵乱开枪，瞬间怒火中烧，伸手去捡地上的子弹壳，
小耳朵说只要金海放了他弟弟，他可以保证金英安全回家，却遭到金海的拒绝。那天在狗场说的话当放屁了。金海才不管这些，跑我家里撒欢，就别想让我放人。放不成。金爷，咱讲点道理行吗？行。您在江湖上有面，一半是靠狱长，一半是靠义气。铁林徐天跟你拜把子，管你叫大哥，多半图的是您义气这事儿。背他妈什么话呀、啊？赶紧放人！你他妈是绑架知道吗？让不让人把话说完？金海夺走手枪，而小耳朵又去啃他的萝卜。行走江湖不能言而无信，那天您红口白牙说要放了我弟弟，我就信了。放不了您别说，说了又不放，那叫诓我。小耳朵是真的苦主儿，带四个人找金海是来申冤的，不是来叫板的。金海听完也表示了歉意，但人他是真的放不了。当狱长放不了人，人群拿什么还啊？当差讲当差的规矩，江湖聊江湖的规矩，你两头都站着，你特么算什么东西？是我错，给你赔不是，这事儿能过去吗？玩呢？金海见说不清道理就回了屋，摆出一副爱答不理的姿态。行，好啊。小耳朵转身要走，却被徐天堵住门口。徐天让小耳朵带他去看金英，只要金英没有事儿，他就帮忙说服金海放他弟弟。小耳朵信以为真，带着徐天去花市看金英，坦诚相见，还上了徐天借的人力车。可徐天下一秒就变了脸色。我大哥黑白两道砸着，让你给说懵了，我就白道一条。强子，拐警署，跑快点。是。男人靠在铁栏杆前面，女人则在铁栏杆另一侧解他的扣子，随后将手伸了进去。凉吗？是啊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女人其实是在破案，她利用男人的身体寻找她父亲被杀时的伤口。往下一点。这儿吗？根据男人的指示，女人找到她父亲被捅时的第一个刀口，这个过程让男人有点上头。还有一刀呢。男人让她往下再摸两寸，女人如数照做，按她的指示往下挪动手指，随后女人开始哽咽了。是方金波。伤口入刀的方向呢？我不知道，你看照片。其实已经不用看照片了，通过入刀的位置，他已经猜出杀他父亲的凶手正是自己的男友冯清波。徐天想要帮田丹报仇，却遭到田丹的拒绝，因为田丹知道稚嫩的徐天根本不是冯清波的对手。田丹为父亲汗哭红双眼，随后收拾心情询问徐天老婆被杀时的刀口位置。男人和女人的骨骼不同，像刚刚那样要说伤口位置在哪。徐天缓缓将手伸进女人的内衣，两人的身体只隔着一道铁栏。此景看得外面小狱警一愣一愣。徐天在田丹身上摸索刀口位置，面色红润，整个人都陶醉其中，近距离接触温馨了两个人的心房。随着最后一处刀口被摸出，田丹合上衣服，小狱警这才缓过神来。就在此时此刻，冯清波溜进照相馆，四处寻找他杀害田丹父亲时司法处拍的尸体底片。正巧照相馆周老板来到店内，他躲在门口，随后持刀威胁。周老板趁冯清波看照片时快速逃跑，冯清波却不紧不慢放火毁灭证据，因为他知道周老板跑不了。周老板跑到外屋，却发现大门紧锁，惊慌失措的他被冯清波抓到后一刀毙命。冯清波看了一眼尸体，随后逃之夭夭。监狱这边，田丹问杀小朵的是什么刀，以及刀长和刃宽。半掌多长，两指宽，明我拿给你看。不用。田丹分析这三刀都不致命，凶手是用刀高手，他很清楚在什么地方下刀，可以让人大量失血，但不伤及脏器。从入刀到死亡大概两个小时，两个小时以内如果能够得到有效的救治和输血，徐天的老婆就不会死。而地上有八个烟头，凶手至少在原地待了一个小时以上才离开，他要看着小朵血流干。徐天一脸惊愕，他摸着媳妇被捅的位置，很难想象媳妇死时是有多么无助。他压抑着悲痛走向门口。徐天，你别叫我。徐天对着小狱警自问自答，媳妇死的时候他在干嘛？那天正是他把灯罩送进监狱的时间。你还记不记得贾小朵最后一次跟你说的话？什么？田丹用语言引导徐天回忆，徐天整个人已经懵了，而田丹则把整个案件娓娓道来。鲜血让凶手兴奋，冒着危险不离开现场，用两个小时的时间看着被害人的鲜血流尽，是为了延长作案快感。嗜血必然练武，为了使快感保持更长的时间，凶手通常都会保留受害人的东西。去查另外三个人的留案卷宗，问他们的家人，看受害人在现场有没有丢失什么东西，包括贾小朵。凶手平常可能不抽烟，但被被害人的鲜血刺激了两个小时，凶手完全变成另外一个人。吸烟只是下意识行为，可能根本不会抽烟。徐天想起他为周老板抽烟时的场景，周老板明显不会抽烟。凶手应该是单身独居，或者家不在北平，再加上凶手平时职业可能跟色彩有关，这样可以方便盯着女人看。会不会是拍照片的？有可能。徐天如梦初醒，当即把目标锁定在周老板身上，可他却不知道周老板已经死在血泊之中。
法警正在开庭事件的门锁，而男人则在背后竖起手掌。小法警被打得当场瘫软，还没缓过神来，又遭到徐天一记重拳。徐天拽着法警的衣领扔到座椅旁边，随后补上一脚，抽出他的裤腰带。来人呐！别嚷了。法警被徐天绑在桌腿上，战战兢兢地说：“哥们，你知法犯法呀！”可徐天却不管这个那个。下回没准我还来，你回来都不找人给你打电话，想干嘛就干嘛，明白吗？进去拍。原来就在昨天晚上，徐天和田丹通过互摸刀口位置，得出周老板是杀害贾小朵的凶手。但他拼了命地跑到照相馆时，这里已经成为一片废墟，周老板被杀，照相馆也被烧着了。徐天在这里找到小朵被偷拍的照片，他坐在地上黯然神伤，没想到杀妻凶手一直隐藏在他眼皮子底下。田丹帮自己破案，接下来徐天就要帮田丹破案。他来到另一家照相馆，叫上两个伙计，转头就来到司法处的停尸房，他要给田丹父亲的尸体拍照，却遭到了小法警的为难。我辖区的案子，我女人拍照了不能进冷库。看着他那冷冰冰的模样，徐天杀他的心都有。依照徐天的脾气，在法警背后搞了偷袭。徐天带两个伙计进屋，拽出田丹父亲的尸体，扒开裹尸布，露出两道刀口。哎，刀口位置，入道方向。就在伙计要拍照片时，铁林带着人赶来，两兄弟见面分外眼红，一个要送尸体火化，另一个要拍照取证。拍了给田丹看，好让他知道谁杀的田怀忠。是，我跟你说了是冯先生杀的，你没跟他说吗？说了，他要自己确认。铁林听到这儿就气不打一处来，兄弟俩聊天的话全都传到共产党耳朵里了，真是前所未闻。徐天随后说出周老板被杀的事情，铁林装作毫不知情，但纸里根本包不住火。我让周老板拍的照片被你烧了，我回去找底片，暗房烧了，拍照片的人被人灭口了，过来重新拍尸体，你要拿走火化，寸不寸？傻子都能猜出是冯清波要杀人毁证，铁林没有想到冯清波会那么狠，有些惶恐。但听徐天要去找冯清波，他斥责徐天简直不要命了。如果他真的要帮田丹，那他们的兄弟以后就做不成了。田怀忠是不可能让徐天拍的。面对铁林的强势，徐天无奈只好含恨离开。徐天转头来到冯清波住的大院，拿起煤铲，怒气冲冲地踹开门，里面没有冯清波，只有一对男女正在睡觉。徐天见冯清波不在，扔下煤铲转身就走。哎，给我站住！你找菜呢？回来！哎，他转头又来到柳如斯的豪宅，好巧不巧，金海正在里面索要金条，柳如斯不在，正好是冯清波接待，但冯清波却是一副赖账的嘴脸。黑是黑，白是白，您和柳爷得说出哪段让你们死活过不去了，但是千万别拿我当猴耍，每回说好了，扭脸就不认了。猴子和人在一起难免会被耍。金海正准备掏出手枪，想了想又坐了回去，他只想要回金条，并不想把事情搞大。这时候徐天来了，冯清波让平平把枪给了他。徐天一进门来就质问冯清波是不是他杀的周老板。冯清波清楚地知道死人的现场，但他狡诈地拒不承认，双方对话谈崩了。冯清波更是出言威胁，我可以打死你。国防部保密局在北平的地面上打死一个小警察，就像人走在路上踩死一只蚂蚁，有种别靠枪。冯清波慢慢起身，与徐天来到院子里准备单挑，金海却在后面一把推走了徐天，临走前还让冯清波给柳如斯带话，金条除非你们给我送家里去，我不找你们要了。徐天虽不能帮田丹报仇，但他心想自己可以帮田丹越狱，小耳朵则是他的最佳拍档。你说你正好也要接个人？没错，稍带上刘。别这么上嘴，别上嘴。台下斗狗擂台热闹非凡，赌场里突然走进一位不速之客，小耳朵抬眼一看，上次被诓的事儿还没解决，这小子又找上门来了。带他上来，别让他跑了。上次小耳朵跑金海家又吃萝卜又放枪了，威胁金海不成，反倒被徐天关了一宿耗子，吞了一肚子怨气的小耳朵今天就要跟他算账。徐天却告诉他祸不殃及家人，咱俩这账怎么了啊？徐天没有回答，反而是响起了呼噜声，这一操作把小耳朵看得目瞪口呆。着了。等徐天醒来后，身边围着一圈恶犬，吃不吃人肉不敢说，但只要一撒手，肯定得把徐天骨头嚼碎了。梁子是一句话能解的吗？你先把狗扯开，我多说两句。还跟我贫，松手。哎哎，你得说吧。往回打。徐天让小耳朵体谅一下他，这两天女人被杀了，金条让人吞了，还让人拉到31军驻地，差点给毙了。小耳朵见状也卖起惨来，自打金海答应放他弟弟，他当天回家就跟家里人说了，还跟老头老太太喝了顿酒。都知道我小耳朵说话算话，一口唾沫一个钉，你们哥俩现在害我连家都不敢回。这梁子是解不开了，于是便让徐天挑一个死法，是被狗咬死。
还是扔坑里埋了？总不能埋我两回吧？报告！哎，埋埋埋！没过一会，徐天就被埋得只剩一个脑袋。徐天说：“你把我埋了，你弟弟就更出不来了。”小耳朵深以为然。你以为我愿埋啊？我他妈恨不得劫狱！徐天灵光一闪，劫狱就劫狱，正好他也想劫一个人出来。由于徐天的特殊身份，京师监狱他随便进，狱警全是兄弟，只有这样才能解开他与小耳朵之间的梁子。小耳朵一听来了兴致，你说真的？骗你这会儿天上打雷劈全家。转头徐天就进了澡缸，边洗边跟小耳朵商量事宜。小耳朵的弟弟名叫连连，但是不太好说话，需要一个信物。时间到了深夜，徐天与小耳朵的人在野外会合，小耳朵交给徐天一根骨头，正是他弟弟的手信。转头徐天就敲响了监狱的门，徐天跟开玩笑一样照着狱警的眼睛，后面的烟三趁机溜进院内。徐天大摇大摆地走进牢房后院，寻到排水口走到跟前，烟三悄无声息地走到他身后。我操，吓死我了，跟个鬼似的。燕三负责爬排水口，徐天则到前院打掩护。徐天要来狱警的钥匙，随后打开连连的牢门，却发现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可下一秒，他就被一只大手抓住了脖子，伸出去的拳头也被对方牢牢接住，慢慢的被对方拽进牢房里面。大批狱警闻声赶来，只见徐天拿着骨头诱惑连连，连连人高马大，与小耳朵简直天壤之别。连连趁其不备，一手将徐天摁在墙上。我怎么给你了？连连想要骨头，但徐天才不傻，你拿到骨头不得把我骨头拆了呀。燕三从排水口爬出去后找到小耳朵一伙，连人带炸药一起引进排水口，只有小耳朵在里面勉强能直起身。徐天则拿着骨头眼瞅就要把连连引到监狱门口，却被几十号狱警堵住了去路。人能领到这儿是您的面子，再万外领真得老大知道。徐天并没有过分为难狱警兄弟，他只是掰断骨头并塞到对方手里。什么呀这是？小狱警做梦都想不到这是连连最喜欢的信物，他更想不到徐天会这么坑他们这帮兄弟。监狱拉响警报，狱警纷纷冲进门内，虽然人数众多，但他们都敌不过连连的小拳拳。连连一打一大片，牢牢把守住门口，而小耳朵一伙通过排水口终于到达监狱的后院。他们按照燕三指定的位置准备炸墙，徐天去开特号牢房的狼门锁，意图被灯罩看得清清楚楚。保卫哨声们，保卫哨声。徐天打开锁头，看了一眼后满的连连，竟真的转身去给灯罩开门。可他打开门后又把廊道门反锁，连连在后面一扔一个小宝贝，随手一扔就是一大片，而灯罩也成为帮徐天掩护的工具。青天不日你大爷，灯罩才不会给徐天当炮灰。转身又把自己锁进牢房里，徐天来给田丹开牢门，而连连也要抵挡不住狱警的进攻。就在此时，院外点燃导火索，田丹伸手帮徐天找钥匙，打开门后不出去，撩起衣服护住田丹。别动。田丹娇羞的顺从下来，接着监狱的后墙就被炸出一个窟窿，狱警这才恍然大悟，里面一对外面一对分开包夹。小耳朵带人冲进监狱，四处寻找弟弟的影子。小虎呢？外面呢？就耍我。小耳朵走之前，徐天甩给他一串钥匙，小耳朵带人来到特号牢房的大门，打开门锁后冲出去，与狱警打成一团。小耳朵也是练家子，普通狱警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手下将连连拽出门外，小耳朵在里面用力把门关上，成功将狱警拦在了里面。一个被摔将冲来的狱警摔倒。敢动，动一个试试。徐天拽着田丹走出监狱，狱警疯了一般追过来，连连带着手下快步走到排水口，等狱警追出来，人已经不见了踪影，只能一起朝着排水口开枪。徐天见状拉着田丹躲到监狱一角。咱出不去了。那怎么办？你说怎么办？你是监狱的。田丹的语气给了徐天动力，拽着女孩撒腿就跑。狱警在后院抓人，徐天带着田丹来到武器库躲藏。我不要。我知道。画面另一边，连连一伙刚刚逃出排水口，后面就响起密密麻麻的枪声，狱警紧赶慢赶还是扑了一场空。他们永远不知道女共党就躲在军火库里。狱警回到军火库交武器，徐天二人跟他们玩起了藏猫猫。田丹受凉要打喷嚏，徐天一把将他搂入怀中，二人再次有了近距离接触，躲过了狱警的搜查，却被锁在军火库中受冻。田丹借此机会研究监狱地图，随后的一句话让徐天心头一惊。那个拍照片的会用到吗？徐天一下子没了精气神，难道周老板不是小红袄？警犬根据田丹微博的气味搜了过来，就在他们进来之前，田丹告诉徐天，他来北平那天在一个拉车的缝中藏了一份信，说完人就被压了回去。这吊牌比你们少点用。田丹劝金海不要为难徐天，金海进屋看见还在挣扎的弟弟，拿起步枪就砸了过去。
次日清晨，徐天还在睡大觉，就被小耳朵一脚踹到了地上，这对冤家被关进了同一牢房。别再踹我了，就咱们俩人你也打不过我。不一定，你不就一个练教的吗？要不下炕来比划比划。小耳朵才不傻，这里是金海的地盘，跟人家弟弟练教那是自寻死路。不是就别瞪我，我他妈比你还不痛快呢。徐天重新爬到炕上，小耳朵自顾自地发起牢骚，说是救我弟弟，结果让我炸你女人的牢房。第一，我没让你炸，不炸凿得开吗？第二，那不是我女人，我女人死了。小耳朵合计，你们兄弟丫的诓了我三回，可徐天不以为然，你弟弟不是成功脱狱了吗？小耳朵冷笑一声，你们这帮兄弟还真够不讲理的。徐天，你死定了。死不死的？再说一句，大嘴巴冲你。徐天转头又侧身睡了过去，小耳朵一旁看着这不讲理的玩意儿，也只能无奈的唉声叹气。后来金海进了牢房，为了缓和关系，将小耳朵转进单人牢房，金海随后单独提审田丹。这姑娘太能越狱，再加上沈世昌叮嘱要特殊照顾，金海让田丹住进亲王牢房，用点药你就能住定了，念着点沈先生好啊。你不是坏人啊，金海，别忽悠我。金海出门看见两个手下，突然想到田丹这姑娘的有人专门照顾。你挺心疼女工的，以后她归你伺候，但是话说到前头，她要是再出事我就死。金海让懦弱的石七看守田丹，这也为后面田丹的再次越狱埋下伏笔。你咋这么不要脸呢？话说的，开门不就是做生意吗？是本姑娘卖艺不卖身。那正好，反正我没带钱。在家软趴趴的铁林，每次看到小宝都跟黄鼠狼见到鸡似的兴奋，但小宝已然攀上了高枝，根本看不上这个保密局的行动组组长。咱还是下去喝口茶吧。青银小班是吧？买卖开到八大胡同，你丫的还跟人学识了眼，真是没有带人把人臭了。臭什么呀？就你小组长。铁林被小宝刺激到了自尊，刚要对小宝棍棒伺候之时，平平从屋外走了进来，原来是柳如斯邀请铁林见面。铁林松开小宝并让他等着。丫头给我等着。什么？让你们俩都知道，北平城里谁是爷？屋外来了一军卡的国军士兵，下车后将胡同团团围住。他们正是柳如斯请来的31军警卫队。柳如斯找铁林在八大胡同见面，张口就问他想要什么。铁林的眼睛在柳如斯身上打量一番，垂涎柳如斯的色心不言而喻。胆儿真大，你也配啊？铁林的眼神开始闪躲起来。柳如斯是想让铁林杀掉田丹，条件是46根金条外加一处长。铁林不相信这娘们说的话，于是柳如斯带他来见冯清波。得到冯清波的肯定回答后，铁林瞬间心花怒放。这个官迷回到保密局给枪装上子弹，随后便来到京师监狱。恰巧金海不在，他要求狱警二狗带他去上厕所。就在二狗刺的兴起时，铁林掏枪挟持了他，把我带到田丹那屋，事儿算完，要不然你完。就这样，铁林挟持二狗慢慢走进亲王监狱，后面跟来10几个狱警，而前面则站着狱警十七。他见十七不动地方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十七，把门打开。铁林慢慢靠近牢门，随后又补上一枪警告。听到枪声的田丹人稳如泰山，十七这才缓缓掏出钥匙，铁林示意他丢过来，这小子却直接扔过头顶，被其他狱警甩到了一边。铁林怒目圆睁，推开人质，缓缓走到牢房门口，开枪打碎门锁，随后一脚踹开牢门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就在他四处寻找之时，田丹在后面用围脖缠住他的脖子，铁林转身想射，却被田丹束缚住手臂。铁林用力一把推开，一枪打到了田丹肩膀，田丹倒地不起，质问谁是幕后主使。谁让你来的？让你死个明白。冯先生，他什么身份？国防部二厅保密局特派员。铁林刚要射击，却被十七堵住枪口，转头再射却也没了子弹，急得他直咬后槽牙。金海闻声快步赶来，一把夺走他的手枪。还愣着干嘛？关铁林了。狱警上前将铁林押走，金海上前扶起田丹，幸好只是皮肉伤，而十七也并无大碍。金海给田丹拿来药品和纱布，田丹却坚持要自己上药。他脱掉外衣，露出肩膀上的伤口，忍受剧痛将药品涂抹，痛苦的呻吟不禁让人心疼，同时也让人叹服于这个女战士的强大意志。画面另一边，铁林被押进了徐天的牢房。你没结成，我也没杀成。徐天质问他为啥要杀田丹，可铁林却觉得这是职责所在。田丹是你女人啊，她要是你女人，我就算杀错了。这无疑在刚死了老婆的徐天伤口上撒盐。徐天率先动手，抱着他二哥就打了起来。两个人从地上打到炕上，徐天年轻气盛，打斗略占便宜，甚至将他二哥锁脖在炕上。金海来到牢房查看。放手！
铁林这才松了口气，三兄弟现在是谁都看谁不顺眼。铁林抱怨，我只是想出人头地，你们不但不帮忙还全都拦着。兄弟别做，这是你说的啊。不是，大哥，还好金海大哥明事理，教训两句就全放了。铁林回到保密局，没有杀掉田丹让他情绪十分低落。他见处长不在，跑到处长办公室睡起了觉，但他却不知道冯清波利用他杀田丹，回头又要杀他灭口。冯清波半夜闯进保密局，问秘书铁林的位置，秘书指了指处长的办公室。等秘书走后，冯清波把大门关上，随后快步上了楼梯，看了一眼睡觉的铁林，掏出随身携带的匕首。他小心翼翼地走进屋，可下一秒就暴露了。铁林如惊弓之鸟一样举起枪，稍微冷静后对上司做了工作总结，然而他也没有说实话。沈先生还给了我大哥金条，人杀了吗？杀了。铁林让他兑现生处长的诺言，然而冯清波却是一拖再拖，看着手中的匕首一言不发。这时大厅里回来了许多人，冯清波见没有了下手的机会，起身要走，铁林当场就不干了。孩儿他妈还是忽悠我的是吧？事儿我都办了，我自个儿都没后路了，兄弟全他妈掰了。冯清波才不管这个那个，转身出门离去。铁林见状追出办公室。你大爷！冯清波刚走出保密局，就听到天津失守的消息。北平的冬夜，大街上满是国军溃兵，保密局人心惶惶，就连处长都在收拾东西准备跑路。说天津失守，战略收房，兄弟们在外边都有点慌。慌什么？北平还在党国手里，南方半壁江山也在党国手里，华北有我们600,000大军。处长见状出门安抚军心。党国危难之际，是我们保密局建功立业的时候。处长装逼过后就早早下了班。铁林见状往兜里塞了两根金条，叫兄弟们来处长办公室现在。随后坐在处长的位子上，他本想给手下洗洗脑，好干点私活。党国危亡，非常时刻。组长，处长要回来看您坐这儿。铁林见手下不买账，随后又画起了大饼。你们都是我兄弟，跟着我干，保证让你都吃不了亏。只要我当上了处长，你们全都是组长。铁林让手下明早去柳如斯的公寓堵门，手下却问他这是私活还是公活。铁林见状掏出那根金条，手下瞬间斗志昂扬。明儿一早兄弟们到了，全听您吩咐。而沈世昌此时正在跟女儿柳如斯吃饭，柳如斯说出冯清波派铁林杀田丹的事情，沈世昌瞬间怒不可遏。他已和谭明一诱捕共产党，如今国民党败局已定，他还要利用田丹投共，因此冯清波这个知道他底细的人非除不可。带上可靠人手，接触碰上了就说是共党成功不。冯清波回到原来的钟表铺，看到桌上的暖水袋睹物思人，因为只有田丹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才让他像个人，如今田丹已死，他就更加像行尸走肉了。冯清波离开钟表铺，没有上锁代表他再也不回来了。然而他刚出小巷，就有四个人堵住了他的去路。有什么人？华北成功部的机组。前滚翻割了一人大腿，随后挟持了另一名特工，走到胡同拐角时连扎两刀，转身跑进一个老百姓家里，随后他径直穿过院子。你们干什么？快追！男人三步上墙，却被特工一枪命中，男人滚落到地面，强撑着身体向前方跑去，两名特工紧随其后，可转角遇见爱。男人快速将手枪分解，随后拖着身体向前方跑去，下一秒路口冲出两名特工。一套动作行云流水，三秒结束两个特工的性命。男人捂着伤口走上大街，对面突然冲出一辆汽车，对着男人开始疯狂射击。男人见状躲进店铺，汽车停在门口，从车里又下来四个特工。特工小心翼翼地打开门，举枪四处查看，下一秒背后窜出一道黑影。一阵枪声过后，一名特工被扔出窗户，而男人则踹门而出，完成反杀后开着汽车离开。一名特工冲了出来，对着车尾连续开枪，但显然也是强弩之末。冯清波身受重伤，忍着剧痛开向柳如斯的别墅，前方100米正是柳如斯的汽车。他刚刚和父亲沈世昌吃完饭回家，柳如斯的汽车开到门口，他刚下车，冯清波就接踵而至，但显然他已经控制不住汽车，一个甩尾180将汽车横在了路口。冯先生，三人快步上前搭救，路口突然又来了一辆汽车，平平做好战斗准备，对方全副武装，但他们没有下车。看到柳如斯后，挂倒挡将车退了回去。冯清波捂着伤口颤颤巍巍地回到公寓，柳如斯想要找31军派人来帮忙，但冯清波已经看透，31军肯定是不会再来了。
冯清波边解衣服边说，对方不是共产党成功部，打穿自己的是9毫米口径勃朗宁。消毒酒精有吗？有。冯清波喘着大气说，9毫米口径勃朗宁属于自卫武器。你父亲的卫队。我靠。柳如斯埋怨冯清波自作自受，只有咱们俩知道父亲的底细，你却不愿意走。可冯清波却不以为然，我奉国防二厅保密局之命潜伏北平，按沈世昌的指令截杀共产党，田丹活着入狱并非我之过错，况且他也死在监狱里了。共产党要了我的命，自己人何必赶尽杀绝？因为你不愿走。我不走留在这里能干什么？平平拿来医疗箱，冯清波却要自己包扎，他将纱布一圈圈地缠住伤口，并表达了对柳如斯的感谢。这时楼上电话铃声响起，父女俩在电话里起了争执。不是我杀他，就是他杀我。柳如斯摆明态度，你俩谁杀谁都得先杀了我。柳如斯是真的心疼冯清波，劝他老子撤掉楼下的卫队，放冯清波一条生路。然而沈世昌在挂断电话后却要加派人手，在他家里杀不了就去机场截杀。会伤到小姐，小心一些。还是会伤到，小心一些。沈世昌已经充分表明自己的态度，只要杀掉冯清波就行，小姐不是不可以伤的。四个便衣杀气十足，不禁让铁林发毛。不是你们哪部分的呀？便衣眼露凶光，冲锋枪都要在手里攥出了水。而柳如斯在楼上看到这一切，知道自己来的机会。你的狗来了，正好让他把我爸的人看着。铁林见问不出个所以然，转身来到柳如斯的公寓前，提前检查了配枪，刚要敲门，门却自己打开。进来。铁林战战兢兢地走进屋，冯清波两口子正要去机场，却被沈世昌的人堵在了家门口。本来铁林是要找冯清波两口子算账的，却正好成了帮他们逃跑的工具人。叫你的人把巷口车里的人看住，你的事我会办。揍他呀。能帮铁林当处长的只有冯清波，虽然他一而再再而三的食言，但铁林依旧不放过这一丝丝的可能。他打开门窗，让手下去看住吉普车里的人。到巷两边看着吉普车里的人，只要下车就开枪。铁林的手下围住了吉普车，而冯清波两口子则大摇大摆地上了汽车。冯清波刚走，吉普车也开始动了起来。别动，别动，再动我开枪了啊！别动。这时徐天跑来要抓冯清波归案，冯清波两口子只把他看成一个笑话。吉普车冲出包围去追击冯清波，光天化日在街上开枪射击，双方上演一段精彩的速度与激情。冯清波那孙子要跑，追呀！脚总为了杀冯清波不惜伤害电车上的旅客，路边的群众也被无差别射杀。冯清波的手下撞上大树，脚总下来把他们打成马蜂窝。平平见脚总紧追不舍，踹开车门与敌人展开对射，司机被脚总打死。一辆吉普径直撞了过来，冯清波和柳如斯下车躲进商铺，后赶到的铁林则要打扫战场。看待脚总在胡同里紧追不舍，冯清波来到街上找车，恰巧遇见一个脚总的车。柳如斯不相信父亲会对他下死手，没想到对方径直撞了过来，冯清波为保护他被汽车撞倒在地。二人来到胡同躲藏，冯清波让柳如斯上飞机。走吧，不跟我在一起，沈世昌就还是你父亲。冯清波抢来平平的枪，并对准了自己，逼着柳如斯去机场，但柳如斯不为所动。好吧，你先去机场，起飞之前我一定到。冯清波走向相反的方向，脚总只是看了一眼柳如斯和平平，转头继续去追冯清波。冯清波踉跄的在胡同里徘徊，却遇见了平头哥徐天，二人一番交手，徐天给他戴上了手铐，两杵子把他打晕。燕三背着冯清波离开，徐天在后面堵脚总。有种杀警察，有没有种把自个也炸了？对方坦白是脚总警卫处，可徐天却因为手凉把手雷滑落地上，吓得双方赶紧找地方躲藏。龟儿子告诉你了，还有走嘞！徐天确定刚才那是一颗臭蛋，转身大摇大摆地离开。臭蛋，追噻！燕三背着冯清波走出胡同，正巧遇见赶来的铁林，铁林逼着燕三放人，二人因此纠缠起来。徐天追上来，直接给铁林戴上了手铐。徐天，你放给我，我当场给你翻啊！铁林边骂臭弟弟边逃跑，前方却冲出数名脚总，吓得铁林赶紧举起胳膊，转头后面还有四个。你那招再试试，看管不管用。国民政府、国防部二厅、北平站先动手，你们哪单位的？脚总上前打量一番，随后便不屑地离开了。自杀臭行动自足，铁林，你瞄哪儿的呀？而柳如斯这边挤上了飞机，但他仍然心里放不下冯清波，与平平一起下了飞机。徐天把冯清波关进警署，脚总想要劫狱，徐天又拿出了手雷，吓得脚总不敢上前。没过一会，铁林也带着保密局的人来劫狱，可徐天死活不开门。随后更热闹的来了，金海收到沈世昌的指示，也来警署提人。把这扒了销的给我，松手。少少，众人被手雷炸得一激灵，
可门神又掏出一颗。你怎么又拿出一个来？金海夺过臭弟弟的手雷，回头告诉华子，外边脚总一旦硬闯，就拔销子扔他们脑瓜的上。老大，不，有哥几个就够了。我徐天兰谁都不敢拦大哥。金海奉沈世昌的命令抓冯清波，徐天也想要他的命。金海给了徐天机会，你们别乱动，打得乱七八糟还得补一枪。但徐天看着冯清波的后脑却下不去手，臭弟弟不中用。金海便把冯清波押上囚车，他要送给沈世昌处置。画面另一边，柳如斯从南京找关系给铁林升了处长。铁林愿为党国受犬马之劳。铁林坐在车上笑得合不拢嘴，更加甘心为这两口子卖命。他带着柳如斯去救冯清波，却不知道冯清波已经坐上了他大哥的囚车。铁林开车到半道，柳如斯突然看到他父亲沈世昌的车经过，瞬间猜出了一二，从铁林手里抢过驾驶位，拼了命地跟上去。此时此刻，冯清波找准机会想要逃走，他一拳干翻狱警，但无奈车上人数众多，又被众人拽了回去。这一切全被沈世昌的人看在眼里。囚车开到半路，金海将冯清波转交给剿总的人，冯清波被一路押到郊外。这一天已经数不过来有多少人想要杀他。动手吧，水英说了，他亲眼看着。沈世昌正坐车赶来，柳如斯见状把油门踩到底，横着将他父亲的车拦住。所有家伙事都小心点啊！保密局北平站二处公干啊！柳如斯敲沈世昌的车窗，让他放弃杀人。爸，回去吧。女生外向，本来就是外放生的。沈世昌摇上窗户，让手下杀了所有人，但属下也表示质疑，毕竟小姐还在。这时保密局的人赶到现场，纷纷举枪与剿总的人对峙。把他们都给我围了！沈世昌为避免事情扩大，与柳如斯在车上洽谈，毕竟家丑不可外扬，再加上他投共的想法见不得光，因此双方达成默契回家聊。众人回到沈宅，冯清波向沈世昌认错，同时沈世昌也谈起了当下局势。大势已去，副司令都要投共了。你我跟别人不一样，我们以和谈之名有杀功臣等。二人不知道他们的谈话正被电话那头的田丹偷听。就在今天上午，田丹正给自己上药的时候，他也给十七准备了药丸。十七上次因田丹受伤没有多想便吞了药丸，可没过一会他就开始瘫软起来。你让我吃人是什么药？生疮和阳金花镇痛止血，此药会让十七短暂肌肉麻痹，由于剂量很小，一个小时以后就能恢复了。你要是再出去，老大真的弄死我。话音刚落，十七就晕了过去。田丹拿走他的钥匙，换上他的衣服，趁狱警换班，大摇大摆地在监狱里行走。他到储物室里拿走随身物品，随后一路走出监狱，但他却无法走出监狱大门。而就在那时，金海收到沈世昌的指令，带人赶往徐天的警署。殊不知田丹正在车顶的帆布中躲藏。田丹跟着囚车一路来到北平城里，看准一个草车直接翻了过去。田丹金蝉脱壳，他第一件事就是要打电话给沈世昌，于是他故技重施，以正法处的身份给沈世昌家打电话，而沈世昌正跟同僚谈他们投共的小九九。先送戴先生回去。哎，姨太太把电话放下送人，而冯清波正巧来跟沈世昌负荆请罪，二人把诱捕共产党的事说了出来，并说出除掉田丹的计划。他只能死在我手里。田丹别有深意的一笑，没想到曾经的爱人却要杀自己灭口。姨太太回来，沈世昌才发现电话没挂，再加上电话那头说是来自司法处，这种电话似曾相识，沈世昌瞬间感觉到了不妙。女的该凶祖三了，那也是格格呀。男人不禁想把眼睛长在上面，老色批的本性彰显得淋漓尽致。臭的没有洋的，上回来这喝过一次，倍儿地道。柳如斯吃虾的动作秀色可餐，故意将铁林勾引的魂牵梦绕。今天铁林高兴，因为他今天刚被柳如斯提拔为处长，然而人家并没有把他当人看。你以为我们是朋友了？扯呢，还不算朋友啊。宝慧看着老公窝囊，转头就对着柳如斯出气。说白了那是人家落件儿，不然也不能跟咱们坐一桌。柳如斯见这丫的来劲，转头就要给他教训。他带着宝慧上楼转转，看着琳琅满目的名贵珠宝，宝慧多少有点爱不释手。格格出身没见过这些东西啊？没见过，但不稀罕。每一句话都在挑战宝慧格格的尊严。柳如斯把宝慧的心里揣摩个透。你心里想着跟着铁林这么个窝囊废，不知道哪朝哪代才能住上这房。挨一嘴巴的一辈子咽进肚嘴。今天我心情还行，本来是想给你们脸了，是你不知好歹多这么一嘴。我落架了是吧？落架了个头也比鸡大。说什么呢你？柳如斯掐准铁林不敢跟他反目，把关宝慧的自尊摩擦得体无完肤。而楼下的铁林也被冯清波无情的讥讽。我是个坏人，你是个小人，又过河拆小辈。这时关宝慧气呼呼地走下楼，拽着铁铃要离开。柳如斯以送他小洋楼为诱，让宝慧给他唱一出戏。且下海票戏那才叫落架，唱一个。柳如斯俯身去倒茶水，
看得铁林心痒痒。宝慧淡定地坐在凳子上，看了一眼不争气的丈夫，随后对着柳如斯自嘲说，唱两句换一洋楼太值了。随后她深吸一口气，做出要开嗓的姿态，转而面露凶光地看向柳如斯，那我也不唱，老娘是格格，老家不闹脾气。宝慧拿上衣服便要离开，但铁林却没有想走的意思，因为他还想再巴结巴结这棵大树。宝慧一人在黑夜里行走，铁林见势开车去追，迎来的是宝慧一顿臭骂，一顿饭的功夫你眼睛看哪呢？我看他怎么了，他能把我怎么着啊？不要脸，和你要劲都往他身上散。铁林本来也受了一肚子气，但宝慧却丝毫没有体恤，转身向相反的方向离去。铁林来了脾气开车离开，宝慧走到一半看丈夫离开，便又转身向回走，岂料遇见两个抢劫的士兵，钱袋子就洒在他脚下。宝慧当时紧张极了，主人冲出来跟士兵争夺钱袋子，老子打仗卖的是命，拿你们点东西怎么了？你们开枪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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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枪惊到了铁林，宝慧听声撒腿就跑。等铁林开车回到原地，却也不见了宝慧的踪影，只剩他在大街上狂喊媳妇的名字。宝慧！然而更糟心的事情不仅仅于此，铁林第二天上班，却发现所有人都在背着他烧文件。原来是保密局北平站要撤了，昨天背着他炸田思源家，今天又背着他烧文件。铁林瞬间怒不可遏，你今天打再打我，给你脸了，你还真当自己还是处长是吧？动摇军心党国坚如磐石，铁林怒斥所有人不要再烧文件，都不许烧了，他们什么都不是，仗着个娘们跟你讲情，站长这是跟人客气呢，知道吗？严若洲掏出档案，上面写的是北平站二处行动四组组员铁林，组长马天放，而处长是我严若洲。北平站的处长是在重庆注册的，你从来就是个组员，北平站撤了你就是前组员。喜欢就坐这个小办公室，去坐呀，用不了几天整个楼都是空的。铁林不可置信地看着档案，正巧冯清波打来电话询问田丹到底死没死，铁林说出田丹还活着的实情。为什么没杀了他？周周你还自己上监狱里杀去，但他们拿我当条狗了是吧？你俩人在哪儿呢？女人挑着白菜回家，后面刚出现一只骆驼，前面她就被人堵住了嘴，男人将她一步步拖进大院，无论女人如何挣扎依旧挣开不脱半分，巷子里只剩几颗散落的大白菜，骆驼闻着大白菜的香味，空气中却回荡着捅刀子的声音。男人做完案后扔掉匕首，并捡起地上的哈德门，他在嘴前点燃一根香烟，抽完烟后掐灭烟头，随后开始解女人围脖。正巧一男孩来到后面，男孩的奶奶出门倒水，看到骆驼在吃白菜，便用盆把骆驼撵走。赶紧过来帮奶奶捡白菜来，来。男孩跟奶奶说明情况，男人则大步走出门外。奶奶来到院子里查看，瞬间大惊失色。赶紧赶紧去叫你爸去。没过一会现场就围满了人。然而女人并没有死透，被人力车拉去了医院。一个形迹可疑的男人走出人群，男孩发现异常便跟了上去。男人发觉后撒腿就跑，很快就消失在男孩的视野之外。警察来到案发现场，捡起凶器却一脸茫然。都干嘛呢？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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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见没？警察来到门口询问目击者，二人的问答却闹出了不少笑话。你先瞅见的呀？孙子。那谁孙子呢？马街。没，我嘿，我孙子先瞅见的。我孙子叫梁大柱，我能叫梁大柱吗？没问你孙子叫什么，问你叫什么？宋观望。什么？观望观望。观？不能叫这名。警察问他是怎么瞅见的，奶奶将过程娓娓道来。大早上出门泼水，瞅见这儿有一骆驼，我就让我孙子赶紧去捡菜叶子，我孙子就飞上这院里头撒尿。甭跟我提你孙子，问你怎么瞅见的。我这不是说呢吗？老太太又把七枣泼水，看见骆驼吃菜叶子的事绪叨一遍。我说骆驼干什么？问你孙子怎么瞅见，不是我问你怎么瞅见的。我这不是得给您捋一下吗？我早上起来又就泼水，然后瞅见一骆驼吃菜叶子，我就想让我孙子把菜叶子捡回家去，我孙子就非得去这院子里撒尿，结果一进去瞅见了就喊我奶奶奶奶快过来您瞅瞅喂。我当时一过去一看，这然后您不就来了吗？警察被搞到无语，但好在也知道了整个过程。我被人戳着了，散了。警察在墙角找到那盒哈德门，竟不管不顾地放进了嘴里，但无奈身上没有火，随后又蹲在那看起血迹来。徐天得知消息后赶到案发现场，但这里已经超出了他的管理范围。前门楼子管不了胯骨轴子，别找不自在。两方人差点大打出手，徐天不想把事搞大，转身带着烟三离开，但他们没有走远，转头到侧墙搭起了人梯，从房顶翻进了院里。让你们出去出去。徐天不为所动，反而从他的烟头里看出破绽。徐天问他是什么烟，对方却闭口不谈，转身想走却被徐天一把薅了回来，顺带着滑落了哈德门的烟盒。来处就扔这儿了，扔这儿捡起来就抄，
这凶手的烟。警察一下就没了脾气，知道自己错了，于是对徐天的问话知无不谈。徐天利用他的鞋子对比凶手鞋印，随后又找到地上的烟头，确定了杀人者就是小红袄。再加上小男孩的供述，徐天找到凶手消失的地方。他带男孩走进旁边的茶馆，吓得客人纷纷离去。不一会田丹也找到这里，他通过香烟刚开封，再加上这里是闹市区，推测小红袄是受刺激作案，并没有提前准备。徐天受到启发，来到街角找杂货店老板问话，还真有人天不亮就来买烟，而且还是相机修理店的老板，又买哈德门又能拍照，小红袄本袄基本无疑了。徐天快步找到修理店，他万万没想到这个卖古董起家的老板不仅改修相机，还玩起了军火。认识这个吗？一枪二马三花口，四蛇五狗张嘴瞪，四蛇就是这个。正经德国蛇牌撸子，首尔1913。眼下市面上能换气白石两尺下，徐天认准老头是杀妻凶手小红袄。趴下，杀人证据。二人根本不在一个频道，老头举枪示警，但徐天却是一个魂不吝，掀了桌子就要抓老头。老头爬着出门，却被徐天拽了回去，枪口对准徐天却不敢开，结结实实挨了徐天一嘴巴。他用力将徐天撞出屋外。打劫了，打劫了。一时间也分不清谁是打劫的，老头边喊打劫边跑路，被田丹后面的燕三一脚绊倒，抓着他就要进屋问罪。田丹却知道这老头不是凶手，步幅比凶手要小，鞋码也不对。你看看，你好好看看啊，28码的啊。随后他们又找到小男孩，毕老一少面面相觑，没准不是他吧？没准儿，不是看见了吗？燕三带走小孩，但徐天依旧认准老头是凶手，并要带老头去医院。不去医院干什么呀？让挨刀的认你。走。众人来到医院，女人还在打吊瓶，徐天让女人指认凶手，可看了半天也不是。这个结论不禁让徐天有些心寒，随后他压着老头上前，甚至拽掉帽子，得出的结论依旧不是。对不住，对不住就完了。徐天跟个藏獒一样跪地，给老头磕了一个响头。你咋讲话呢？哪跟哪的事儿这是。事后徐天来老头家赔礼道歉，意外谈到桌面上的莱卡相机，老头说全北平城都没几个，那个相机就是一名黄医生放他这儿修理，而拍假小朵的照片正是莱卡相机。徐天改认黄医生是凶手，快步跑到医院办公室，问到了黄医生的地址。他跟燕三快速来到他家门口，徐天决断木棍并塞进锁眼里，不一会就撬开了房门，里面摆放着各种藏器标本，这不禁更加坚定了徐天的猜测。就在二人四处寻找证据之时，突然有人在外边开门，对方看到徐天那凶神恶煞的脸，顿时被吓得不轻，眼睛缓过神来撒腿就跑。徐天和燕三在后面疯狂追赶，徐天跳下楼梯将他堵在了中间，二人压着他回到房间。然而经过一番盘问，发现对方并不是所谓的黄医生，只是帮看门的邻居，而真正的黄医生正要赶今天的飞机离开北平。徐天和燕三疯狂地跑向机场，凭借警察证进入围挡里面，然而飞机却马上起飞。徐天拽下军卡司机，鼓足勇气顶着枪林弹雨前去截击，士兵打中轮胎，让他眼睁睁地看着飞机飞走。误会，快点说清楚的，别走，慢点，快点抓人质。然而飞机刚起飞不久，就遭到城外解放军的拦截，高射炮弹直冲云霄，在空中形成一张巨网。好巧不巧，柳如斯也坐在这架飞机上，他亲眼看到毗邻的飞机为躲避炮弹，径直撞向了他旁边的机翼，机舱里的人乱作一团，飞机开始极限迫降。飞机降落后，徐天上去找人，却意外看到脚被卡住的柳如斯，他跳进飞机帮柳如斯脱险，自己却卡在了飞机里，幸好有燕三帮忙，在飞机爆炸前一秒逃了出来。后来徐天被宪兵羁押，柳如斯帮忙说情，才让徐天得以释放。徐天坐上回城里的卡车，找不到凶手让他情绪低落到极点。这时车尾的一个男人引起了他的注意，此人就是照片里的黄医生。今儿早上没死的那个女的送圣心医院，怕打照面被认出来，所以待不下去了。他起身让军卡停车，结果人却跳车逃跑了。他和燕三一路狂追，但还是没有追到人。命啊，我肯定是不能给你，一条腿比我从前的故事。金海给小耳朵赔不是，希望他能不再让手下为难徐天。枪里有两颗子弹，他让小耳朵打两枪。小耳朵半信半疑的上前，看着那把耐人寻味的左轮枪。落完一条腿之后呢？放你出去，跟你手底下的兄弟说一声，别再难为徐天，然后你还得回来。我没听岔吧？没听岔，我还得说我当时还得规矩呢。小耳朵看看人又看看枪，瞬间恍然大悟，又绕了。枪捏我手上我就死了，这是你的监狱。金海深吸一口气，人家说的也没毛病。也对，让我自己来。他将枪口对准左腿，在小耳朵的注视下扣动了扳机，一下两下。别他妈给我来这套。了了，狱警赶紧控制住了发飙的小耳朵。小耳朵，
我诚心对你，你可别不往心里去。我出去我就不回来了，徐谭死得更快。不能够，我信你。两人怒目以对，金海为表诚意决定再加一枪，随后拿枪就往腿上瞄。金海面无惧色，希望小耳朵也考虑一下他的难处。我替你想得着吗？啊！早干嘛去了？啊！小耳朵骂骂咧咧的离开，继续回去做他的牢房，只剩金海心思沉重的坐在那里。金海出门叫来手下，让二勇带几个人把小耳朵提出去，找着他那帮兄弟，别跟徐天过不去了，完事还得把人带回来。老大，人带上去带不回来了，小耳朵那帮人带不回来算我的，出狱担我钱。二勇刚走，金海又让华子找几个手黑心很牢靠的兄弟，晚上去仙农坛抓人。抓谁？焦总沈昌。高级参议沈先生。就在刚刚，金海从田丹口中得知沈世昌又兼共产党，这孙子对国民党和共产党都是坏人，决定为民除害。可他却不知道，沈世昌此时正利用他弟弟铁林保全自己，铁林得到沈世昌的权力，甚至敢跟柳如斯动手动脚。没您我也认识不了沈先生。沈世昌将一切看在眼里，但也只是默不作声，任由女儿被咸猪手欺负。不仅如此，他还让人抓了大英子和刀美兰在司法处，作为要挟金海的人质。夜晚金海带人来到仙农坛，没碰见沈世昌，却碰到等待多时的铁林。铁林劝他交出田丹，并告诉他刀美兰和大英子已经成了沈世昌的人质。金海二话不说就给了他一拳。休打我！我再打一试试。紧接着又是一巴掌，铁林非常不服，明明自己明天就要取代金海成为监狱长，可金海才不惯着他，只要他起身就扇巴掌。铁林一怒之下朝天开枪。别再逼我，你把田丹杀了，大英子和刀美兰就没事。铁林让手下去囚车上查看，然而田丹并不在车上。此时此刻，田丹正在沈世昌的家里。任何人从那个门进来之前，我可以杀死你三次。田丹只留了两条路供沈世昌选择，一条是跟田丹走，准备迎接新世界的审判，另一条就是死在这儿。可沈世昌却不以为然，因为他手里有两个人质。把人都叫过来，有人要听听他们的声音。我救你们呢，滚蛋！徐天想要硬闯沈世昌家，保密局的人一拥而上，即使这只藏獒再能打，也很快被众人控制住。徐天被铁林带到沈世昌面前。放开你，杀了田丹好不好？沈世昌凭借手里的人质牢牢控制住了田丹，见徐天不肯就范，便把他和田丹押出去枪毙。沈先生，田丹本来就是要死的，何必再连累徐天呢？是不是？好巧不巧，小耳朵的手下为了干徐天，追进了沈世昌的院子。小耳朵的手下与保密局的人大打出手，徐天伺机摆脱了束缚，田丹见状也打掉了铁林的手枪，二人快速向外面跑去，小耳朵的手下成了很好的掩护。等双方人反应过来，田丹和徐天早已逃之夭夭。去司法处，田丹和徐天会过去。而金海这边也让人全副武装。老大，枪出监狱啊，司法处，这不合规矩。放手！他带人来到司法处的门口，为避免手下与沈世昌的人直接对抗，他准备单枪匹马救人。回去！金海将子弹上膛，一间屋一间屋的寻找，屋里的特务捂紧了两个女人的嘴巴，突然一双手握住了步枪，两个人纠缠在一起争夺步枪，长根退出枪里的子弹，随后从金海手里抢过步枪，但金海又拿手枪指着他，长根多少有点猝不及防。金海逼问人质位置，又让长根去拿钥匙，长根打开门，门后却站着一个特务。钥匙在里面，让藏着的人拿。特务走了出来，而长根则把钥匙抛给了金海，后面又走出一个特务用枪指着金海。沈先生没吩咐杀您，丢命不值得。金先生，把枪放下，我当您没来过。走出去当没来过。长根对金海也算英雄相惜，同意用金海一人去换那俩女的，不过下一秒就变卦了。杀完那俩女的让你走。没过一会，铁林也带人来到司法处，原来他是来这里堵田丹的，田丹不可能见那两个女的被抓而不救。果然没过一会，司法处就停电了，特务押着法警来配电间查看，田丹突然出现并把特务打晕，他合上水阀。人质在哪？锁冷库里边。但走廊里全是特务，楼里行不通，田丹就打起散热口的主意，他让法警钻进散热口，而长根也察觉到散热口有人，他在管口守株待兔，结果只遗憾地抓到一个法警。铁林举着手电在楼里查询，可下一秒田丹威胁铁林带他去冷库，二人来到冷库，果然看到了大英子和刀美兰。让他们两个出去。铁林委屈地说，这些也不是他手下，根本不管他死活。就在这时，
司法处重新通电，长庚也带着人来支援。田丹见无法逆转局势，便交出了手枪。你们只是要我死，让他们走。长庚来了就想杀人灭口，然而铁铃只允许杀田丹，并不允许杀大英子和刀美兰。于是反水让手下下了长庚的枪。今儿晚上这儿我做大，都是替沈先生办事的，对吧？知道你一直瞧不上我，今儿晚上你敢自问一声，一枪打死你。随后又让手下压着长庚去替金海。田丹让铁铃赶紧打死他，好让金海他们走。不是你倒是痛快是吧？铁铃，你看你干的什么事儿？我救你们的事儿啊！男人想要去司法处营救新任女友，可下一秒就被混混堵住了去路，身后也围上来一群混混，只因这小子老诓人，前几天把人家老大诓进了监狱，他手下的小弟前来复仇。你们家一堆人告我一个，公平吗？一个一个来。好，打赢三个还站着，让我走。一个，连虎不算。买买提把刀换成木棍，徐天问候一句他大爷，抄起棍子就打了过来，全被买买提一格挡，飞起身体攻击却被对方集中腹部。买买提虽然也有失误，但明显技高一筹，再加上徐天奔波了一晚上，整个人都浑浑噩噩。他爬上楼梯并甩掉木棍，买买提见状跟他肉搏起来，一个被摔滚下台阶，混混上前偷袭，一闷棍将徐天削倒在地。买买提指着众人不让他们上前，随后又把徐天摔倒在地。徐天每次起身都很快被买买提打倒，但徐天仍然使尽全力爬上台阶，买买提上前拽住他，然而徐天坚定的表情不禁让买买提的内心也开始变得动摇。徐天冲进楼内，混混们则在后面紧追不舍，从后面一棒子将他击倒。我女人在里面，我进去看看。你女人不是已经死了？这个灵魂拷问让徐天无力辩驳，毕竟他的初恋贾小朵前几天刚被杀害。一个一个来。而就在这栋楼的上面，田丹正让金海拿枪处决自己，这样才能换回他们一家人的性命。金海伸手去拿手枪，并检查了枪里的子弹，转头询问大英子是不是应该处决田丹。听你的歌。金海果断地抬起枪，田丹还在遗憾生命的最后一刻没有见到他喜欢的徐天，殊不知那头藏獒正在楼下被群殴，他每走一步就要遭到一顿毒打。买买提见状一刀划伤了他的脸，并将刀架在他的脖子上。来时尚去，金海问铁铃是否能眼看着大哥死，搞得铁铃一脸懵逼。不是，怎么是您死这儿呢？田丹死这儿啊？看不下去。金海开枪打死两个特务，随后被长庚用枪托打晕。铁铃赖赖唧唧的拿起枪。你做主我做主啊！铁铃挨了一顿揍，这才老老实实的去接沈世昌的电话。小耳朵的手下干完徐天，纷纷走下司法处的楼梯，可下一秒就在车上见到了他们的大哥。小耳朵说徐天的账金海替了，可买买提却不解他为什么还戴着手铐，随后怒斥前面的狱警赶紧打开手铐，可小耳朵却让他赶紧上车。这两天就长了，吃点肉去。连虎上来呀，开车。连虎坐在车上笑得像花一样带着弟兄离开，然而徐天并没有死，他拖着伤痕累累的身体走进铁铃打电话的房间，询问田丹的位置。他今晚得死，他要是不死的话咱都活不了。徐天瞥到地上晕倒的大哥，铁铃赶紧解释这不是他干的，随后又说今天必须得杀田丹，可徐天哪里听得进去这些，他径直走进冷库，所有人都显现出诧异的表情。他举起棒子就要削长根，可人没打到，却把自己狠狠摔到了一边。段月英呢？喘口气儿，一会儿跟他们盘道。长根将子弹上膛，告诉他们只有杀了田丹才能让你们这些人离开。为明确自己的态度，他随手打中大英子的胳膊。你大爷，冲我来。田丹不让这家人受伤害，于是他掏出匕首，做出一个让人敬佩的决定。徐天，拿刀，让他动手。小豆怎么死的？绝境。我的命就交给你了。男人拿起旁边的匕首，用手指比量出刀刃的有效长度。这一切全被特务头子长庚看在眼里。女人把手放在腰间，比划出腰子的位置，正是男人前女友被害时的刀口位置。所有人都被这一幕吓得目瞪口呆，田丹渐渐难以支撑身体，滑跪在地上。啊，我当成假小的。徐天的表情逐渐变得诡异，他把刀伸向女人手掌的上方。田丹的呼吸变得急促起来，徐天用肩膀扛住了他的下巴，撕心裂肺的痛苦溢于言表。别太久。就在田丹说话的时候，徐天把刀瞄向第三个位置，他把头埋进了田丹的脖颈，随着匕首滑落，田丹在徐天的注视中倒向了地面。徐天用力护住了他的头。还不走干什么？在这等死啊，走啊。田丹的视线逐渐模糊，身边的人一个个陆续离开，最后是一名特务把他抬到了一边。
随着眼睛全部闭上，停尸间里只剩散落的药瓶和他的一具尸体。没过一会，沈世昌来到停尸间，伸手确定田丹没了气息，这才放下心来。然而田丹被送进冷库后，他慢慢睁开了双眼。今天晚上的事情你都看见了？对不起啊。沈世昌转头看向长根，长根心领神会，将法警拽向屋外灭口。他把法警带到巷子里，法警在前面不停地絮叨求情，长根本想放他一马便转身离开，法警见状以为捡了条命，赶紧小跑离开。然而长根突然像是想到了什么，他快步折返，在胡同里一枪干掉了法警。徐天浑浑噩噩地回到家。怎么了这是？满脸血，伤着哪儿了？这是打懵了啊！家里有什么吃的，这是给我点点劲儿。进屋去。不进了。进屋去，没功夫啊。他转身把头埋进了冰水里，起身后披上徐允诺拿来的大衣，随后在这一袋子灵丹妙药里把人参放进嘴里嚼了起来，随后说出他捅了田丹三刀，想救人就得抓紧。徐允诺快速拉上徐天，急匆匆地向司法部跑去。画面另一边，在沈世昌走后，长根悄悄回到停尸间，他捡起地上的匕首扔到药瓶旁边，他撸着手串。其实他已经猜出徐天和田丹所使用的伎俩，为了帮他们掩藏真相，长根还一脚将那些东西踢到了角落里。随后他缓缓走到停尸柜边，打开柜门，将田丹从里面拽了出来，拨开围脖摸着他的脉搏，在确定田丹还没有死透后，这才放心的离开。他出来将大门紧锁，然后又以收拾现场为名支走了所有特务。确定人全部离开后，他将大门钥匙放在了原地，等徐天父子来到司法处，这里早已经人去楼空。徐天发疯一般的踹冷库门，徐允诺却看见了地上的钥匙。二人打开门，发现田丹孤零零的摆在大厅里。徐允诺上前摸脉，而田丹已然没了气息。就在徐天自责来晚一步时，田丹的手竟然微微动了起来。你手下全都是我手下，你再打我一下，上帝！金海不可置信地看着结义兄弟，没想到他为一己私利竟如此丧心病狂。铁林为抓住女共党，不惜绑架了金海身边最重要的两个女人。铁林怒气冲冲地离开。他们俩要是掉根毛，我扒你皮。你有这能耐吗？惴惴不安的铁林来到徐天家，在与关老爷子的聊天中得知徐天去了圣心医院，当即就想出门去抓他。徐允诺正巧回到家中，他让刀美兰去医院通知徐天转移，自己则留下来争取时间，因为医院不仅有徐天，还有女共党田丹。铁林极不情愿地被徐允诺拽进屋，徐允诺劝他及时收手，毕竟国民党蹦跶不了几天了。所以才需要我这种人，挽狂澜于己等，扶大厦于将倾，就你也配？铁林抱怨大家都被田丹洗了脑，而自己抓徐天其实是为了救他，气得徐允诺伸手就想抽他。信不信大嘴巴抽你？你抽我一试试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打今儿晚上起，就算天王老子要动我一个手指头，我都让他吃香枣。铁林见徐允诺态度坚决，丧心病狂的就去冲门。就在二人纠缠之时，突然听见一声枪响，下一秒铁林背着受伤的徐允诺就往外走，并开车送徐允诺去医院，一边开车一边捂住他的伤口。徐允诺深知不能让铁林去医院，因为徐天和田丹就在医院治疗。我跟你说别走道了，你们俩都不听。别整我儿子，我送你去医院。我送你。徐允诺奋力争抢方向盘，让汽车径直撞上了大树，徐允诺掉到地上当即没了呼吸。铁林战战兢兢地下车，在确定徐允诺没了呼吸后瞬间惊慌失措，他从车里拿出铁棍跪在冰面上敲打，测试出一块最薄的地方，竖起铁棍用力凿了下去，终于在九九八十一下后在冰面上凿出一个人大的窟窿。他用力将徐允诺拖下了窟窿，随后将他头朝下顺进了河里。徐允诺慢慢沉进水底，铁林惊魂未定，突然桥面走来一个人。看什么？那个人如木头一般不动，铁林见状从背后掏出手枪便向桥上射了过去，吓得那人仓皇逃跑。随后铁林开着汽车前往圣心医院，冰窟中只剩一个波波龙浮出水面，刀美兰快速来到急救室并叫醒了虚弱的徐天。铁林没准过来，咱不能在这儿待着。徐天闻声惊醒，而铁林已然到了楼下，他拿枪快步冲进医院，翻开盖帘不停地寻找，却没有找到徐天的身影，而是发现了两张带血的床。他出门询问护士徐天去向，护士埋头默不作声，但他的眼神已经出卖了他。铁林从中看出猫腻儿，但他没有冲进去，而是转身回到了车上，但他越想越激动。刘琦不是也挺好了？最后孤注一掷地重新返回医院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，床上的血迹和输液设备印证了他的猜测。人呢？去哪儿了？走了。是不是走了？方总，你就是个屁，我会道理知道吗？行，你好好。这事打根上去是不是你错？是。小耳朵得到了想要的答案。就在昨天晚上，他去监狱外面跟兄弟们吃肉，
第二天又主动回到监狱，为的就是一个道理。可是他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儿，于是又吹鼻子瞪眼的走了回来。刚我说话的时候你瞪着我干什么呀？什么意思啊？没意思。静儿，这孙子谁啊？你王八蛋。说你啊王八蛋，听见了吗？长根的脸都快气绿了，可小耳朵却不依不饶，警告他不要犯招。爷，我今天很不痛快。还他妈瞪是不是啊？再瞪一个。金海劝他不要回监狱，让他赶紧回家。回你大爷，要让你们知道谁好啊。金海一时间无言以对，不知是该夸他豪横呢，还是应该说他傻蛋呢。小耳朵踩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进监狱，豪横的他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。上午八点整，狱警集合在院子里开大会。铁林在所有狱警的注视下走向沈世昌，剿总以金海极其不合时局、私自关押政治犯为由撤了他的职，而由铁林担任新的狱长。保密局的人洋洋得意，而狱警全是金海的生死弟兄，脸上呈现出不悦的表情。大会结束，众人来到狱长办公室，沈世昌逼铁林杀金海灭口，可金海毕竟当了铁林12年的大哥，跟您认识没几天，您就敢把枪交到我手里，对我真够放心的。沈世昌当然不信任铁林，但他知道铁林比谁都更想出人头地。铁林陷入艰难的抉择，枪口在二人之间不停徘徊，所有人都把心提到了嗓子眼。突然电话铃声响起，铁林接起电话，没想到对方是徐天。徐天儿在您家里头呢。沈世昌接过电话，原来徐天单枪匹马地闯入沈宅，用两颗手雷绑架了沈世昌的夫人。你媳妇现在手里捏着一雷啊、女人手劲不大，可能握不住，赶紧回来。沈世昌挂断电话，不再要求处决金海，而是要求立即处决冯清波。早想弄死这孙子了。沈世昌走后，铁林被下了大狱，囚犯们在牢房里幸灾乐祸，曾经不可一世的狱长如今跟他们一个身份了。而柳如斯也走进了亲王监狱，这里正关押着他前男友冯清波。柳如斯细说他们曾经过往，但冯清波依旧不为所动，直到说出田丹已死的信息，冯清波瞬间炸了毛。我想重新开始，我田丹见过了，党国的刀子做到头了，过去的冯清波死了。他想要跟柳如斯从头开始，而且还说出自己的越狱计划，那就是去寺庙里看田丹火化，这样才能离开监狱，只要到了外面。你是觉得我傻？柳如斯明白他的企图，这根本就不是为了越狱，只是想看田丹最后一眼。柳如斯从牢房出来后心思沉重，他让铁林带着冯清波去广济寺看田丹火化。铁林见有敲竹杠的机会，于是便勒索柳如斯的小洋楼。柳如斯不但没有拒绝，反而加大筹码，连他本人都可以供铁林享用。铁林一听来了兴致，安排手下赶紧去提冯清波。怎么提啊？怎么提你问我，我是狱长，把人带车上来。与此同时，沈世昌回到家，看到小娇妻紧紧握着手雷。手雷怎么办？保险箱没拔，我们已经看过了。没拔，没拔还捏着干什么？太太不放心，要等您回来。等着炸死我呀。太太都要哭成泪人，还说着一起殉情的豪言壮语，气得沈世昌一把夺过手雷并扔在桌子上。太吓人了。男人缓缓解开裹尸布，里面露出一张童真无邪的脸，尸体并非女友田丹，瞬间让他如释重负，拖着铁链走出门外。两个和尚将尸体送进火化炉，所有人都意味深长地看着他。冯清波的脸上则露出猖狂的笑容，狱警上前被他一肘击倒，他拖着铁链缓缓走下台阶，一副人挡杀人佛挡杀佛的气势。狱警和特务纷纷上前，但都不能伤他分毫。铁林见状拿出匕首，横眉冷对这个欺辱他无数次的混蛋，一刀扎进他的腰子。冯清波摆脱束缚转过头来，铁林一刀扎向他的胸口。冯清波的脸上没有恐惧，只有释然的微笑，随后径直倒在了地上，鲜血从口中喷涌而出。他并没有揭发尸体被调包的真相，而是带着这个秘密一起离开了世界。他怎么会死？原来就在一小时前，刀美兰和大英子去司法处取小朵的尸体，为防止田丹没死的消息败露，刀美兰调换了小朵和田丹的柜牌，而长根顺水推舟，用小朵的尸体替代田丹火化。铁林亲手杀了冯清波，这让柳如斯更加厌恶这个人渣，于是他邀请铁林来家做客，准备在小洋楼谋杀铁林。完事找辆车把尸体弄走，不要让我看见。铁林喝到血液酒精含量280，平平打开门窗查看，却发现车上没人，于是他小心翼翼地打开铁门，刚把头伸出去，就被门后的铁林用酒瓶砸晕。铁林将瓶瓶扛在肩上，缓缓走进小洋楼。柳如斯还在打电话找关系出城，却没想到是铁林踹开了门。知道你叫我来就要喝呢，我为什么还来啊？就想在你那儿洗个澡。铁林的言语充满挑逗，更是脱掉外套一把扑向柳如斯。柳如斯没了曾经的霸气，像个小猫一样看着铁林。你不是豪横吗？逮我们哥仨吗？铁林用言语宣泄着怒气，
而柳如斯则把手悄悄挪向冲锋枪。哎哎哎，铁林用指尖摁住冲锋枪，声称会把他媳妇带到这里，以后大家一块过，一番言语把柳如斯的自尊摩擦得体无完肤。赵云二奉命。柳如斯像小猫一样坐在地上，并把枪口对准了铁林，他扣动扳机，两个人都被吓了一跳，然而枪里并没有子弹。铁林玩够了便下楼离开，而平平也渐渐有了知觉。铁林的汽车刚刚启动，平平就端着冲锋枪追了出来，无奈汽车已经走远。今天是小年夜，满街都是国民党的溃军，他们向天鸣枪来庆祝新年，而铁林则来到沈世昌家吃饭。沈世昌为铁林请来了少将军衔，而铁林决定向他狱中的大哥下手，来回馈沈世昌的抬爱。此时此刻，保密局的特务支走了所有狱警，他们将监狱牢门一个个打开，其中就包括金海的牢门。金海见此情形，只是微微一笑。今儿个有冤的报冤，有仇的报仇，金海就在里边了。没过一会，大厅里就挤满了囚犯，并大声嚷着要弄死金海。金海，给我出来！金海则脱掉外套，意气风发地走向大厅。回自己号，回自己号了。凭什么？敢在监狱里横着走，凭的就是实力。怕啥呀？他就一个，已经不是监狱长了，和他们一样是坐牢的。京师监狱几百号囚犯全被金海镇着，如今他遭人算计，不仅成了囚犯，还有人故意打开牢门，为的就是借刀杀人。可金海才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，我今天明天从前都一样，行得正走得端。你们家这帮孙子一辈子加起来都不如我一天。所以有人要你命，你看一个狱警都看不见。狱警没有，就我一个，你敢怎么样？话音刚落，就有一不知死活的小子冲上前，劲道卯得很足，却被金海直接摔在地上。囚犯快速把他拽走，人堆里又走出一个斜眼，摆出一副谁也不分的架势。爹，今儿你要是给爷认个错，爷今儿就不揍你了。金海指了指眼前这帮孙子，随后缓步上前，皮鞋每进一步，球鞋就要倒退一步。是你们，洪万正，回十五号。金海拽着衣领叙述他的罪行，给日本人倒卖军火，贩卖烟土，早我就想弄死你了。关多少年了？想好了死的？想好了吗？几句话下来，直接把冯焕章吓回了牢房。零一，别躲！老扎行，贩卖人口，够枪毙你八回了，俩小孩踩你手里，刚才喊我名字的时候有你吗？有。金海斜看一眼旁边的冤种，随后抓起刘明义的手，拽到牢门的方向，一脚踢了进去，直接把冤种吓得低下了头。金海转头看向另一个囚犯，插进去。好。什么事进来的？窑子大门开着，你不进，专挑老娘们儿小姑娘祸害，祸害多少人啊？干你们家不对吗？啊！囚犯直接被吓回了牢房，看着囚犯一个个不中用，灯照亲自下来挑战金海，上来就是一记重拳。他们干的我都干了，你今天得死在这儿。两个人拳拳到肉，你一拳我一拳的互殴起来。就在二人打得不可开交之时，灯照使出了阴招。后悔把我从土里刨出来了吗？灯罩越插越深，小耳朵见状急匆匆地走了过来，见拽不开灯罩，就张嘴用牙咬。灯罩刚要上前，却被小耳朵被摔倒地。玩邪的？你丫才邪呢！爷这是正宗北京教。小耳朵想要跟灯罩练练，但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所有技术都毫无卵用，很快就被灯罩摁在墙上。小耳朵被掐得喘不过来气。兄弟，出不来。金海将钢针扎进灯罩身体，并让灯罩无力摆脱，不一会灯罩就翻起了大白眼。狱警等战斗结束才冲了进来，看见小耳朵就抡起了枪托。华子，跟他没关系，没他我今天死了。画面另一边，铁林和沈世昌在家喝酒吃饭，幸亏从五八同城上找了清洗空调的，才让屋里变得这么温暖。也正是沈世昌利用铁林去杀他哥哥金海，为此沈世昌还帮铁林请来了委任状。铁林打开一看，上面清楚地写着晋升铁林为保密局少将军衔。跟着您真算是跟对人了。铁林醉醺醺地走出沈宅，站在台阶旁就开始呕吐起来，掌根把委任状放在他身旁。差点白忙活一晚上，把少将给冒这儿了。已经听不出他是哭是笑，只看他端着委任状在血液里吐个没完。然而他却不知道，金海正安然无恙地坐在京师监狱办公室里，正巧沈世昌打电话来询问情况。你告诉我，金海死没死？让铁林听电话，让老大听电话。
我才是你们的老大。沈世昌被气到鼻子冒烟，他越失态越说明他着急，而金海则慢悠悠地坐在凳子上。当沈世昌听到金海的声音，整个人都不淡定了，握着电话的手开始不停地颤抖。沈世昌问他，既然出狱为什么不来找自己？根基，你不是不懂吗？天一亮我就去找，我活着也得死。沈世昌挂断电话，决定今夜就离开北平。金海挂了电话后和兄弟们道了别，明天以后他们就不再是上下级的关系。天一亮，咱们的缘分就到头了。我让你站住。关老爷子的一个助攻让金海挨了铁铃的黑手。金海缓缓转过头看向丧心病狂的二弟，水不停地流淌到地上。铁铃杀了徐允诺，为了隐藏事情真相，他必须干掉这位大哥。铁铃已经没了回头路，如果不杀掉知情者，他将会受到新世界的审判。狱长不狱长的无所谓。兄弟，我现在是少将了，共产党来了待不了多长时间，等到北平光复了，我这……金海接住砸过来的水壶，使出全力才把铁铃甩开。铁铃顺势去拿地上的手枪，转过身来将枪口对准了大哥。金海坐到椅子上，死死拽住铁铃。他没想到这傻兄弟会真朝自己开枪，然而他却惦记着昔日的情分，安排铁铃如何安全地离开。别走这样，走房上，不伤人了，到这儿挡住了，有多远跑多远。铁铃的内心极其扭曲且挣扎，他用力挣脱开金海。关老爷子冲进屋内，畜生！铁铃穷凶极恶，瞄准关老爷子。金海低沉地叫喊铁铃的名字，随后对着他摇了摇头，示意他不要再杀人。铁铃拽走老头，如丧家之犬般跑出屋外，按照金海安排的路线逃跑。这时狱警跑进屋里，却也为时已晚，只能帮铁铃寻找止血的绷带。金海让手下解开衣服，手下看到伤口后目瞪口呆，皱紧眉头帮他包扎。手下心如刀绞，根本就不敢用力。使劲！金海没有喊一声疼，但那钻心的疼痛已然写在了脸上。金海重新穿好衣服，装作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走出屋。正巧刀美兰赶回家里，刀美兰看出他脸色不对，但金海仍未吐露只言片语。他们缓缓坐上人力车，金海将徐允诺被杀的事情告诉刀美兰，随后又讲起了他的经历。他说自己不是北平人，26年前娶了一个比自己大7岁的媳妇，那年他爸妈被人杀了，他从关外追到北平，在黑道上混了6年，杀了仇人却搭进去一个媳妇，随后走了20年白道，慢慢打点，一步一步做到京师监狱长。刀美兰面带桃花，听着他的稀松过往，突然发现了金海身后的鲜血。你怎么了，金海？金海，听我把话说。4年前你从天津来北平，我第一回见你就喜欢上了，小20年没想过娶媳妇。你听我说话没有，美兰？我听着。金海追了4年刀美兰，利用生命最后的一刻向她表白。他问刀美兰愿不愿意跟他去南方。怎么琢磨的？到底愿不愿意？我都问你好几回了。我愿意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刀美兰抱着这个刚强的男人说，跟着金海他什么都愿意。我给你洗衣服做饭，我赔你6万，你发脾气我听着，你要没脾气我陪着你，这辈子我好好伺候你。金海听到了想要的答案，脸上露出一片祥和。那就快点吧，跟大英还有话说，好多事得交代。快点。他按照金海的逃生路线逃跑，关老爷子也拿着花枪竟然冲了出来。铁铃驾车狂奔，但关老爷子一把年纪仍紧追不舍。他把汽车开到北平的大道上，满街都是即将接受改编的国军士兵，这也影响了他的行驶速度。铁铃见状心急如焚，竟顶撞起了国军士兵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别说，下来别说。但他仍然不管不顾，紧踩油门继续前行。没过一会，关老爷子就追到了车前，并用花枪抵住了他的车。我要抢花车，我打不死你！我铁铃丧心病狂，竟对老丈人踩紧油门，老头失足倒地。铁铃竟想压死关老爷子，这个举动惹了众怒，国军士兵一拥而上，把铁铃往车下拽。国军士兵把玻璃全干碎，铁铃见无法前进，便挂上倒挡，在国军的指责声中仓皇逃跑。关老爷子却不依不饶，想用花枪逼迫铁铃下车，结果下一秒，铁铃缓过神来，
从另一扇门钻了出来，并迅速跳下汽车。站住！铁林失魂落魄地回到保密局，这里早已一片狼藉，只剩个别人在收拾机密文件。铁林缓缓走上二楼，随后他掏出手枪，倒出暖瓶里100度的开水，清洗他肮脏的血手。洗完手后，他将子弹摆在桌面上，并拿出一颗子弹装填。他闭上眼睛，随意地转动滚轮，不知转了能有多少圈。他将手枪缓缓移到头上，可下一秒他就没了勇气，蹲在桌子下面，脸上挤满了痛苦与挣扎的表情。随后他睁开眼睛，心一横，夺过一颗子弹，让他哭笑不得。突然瞥到桌面上的档案，他点燃一根火柴烧了这份档案，随后又点燃一支烟。紧接着他拿来剩余的两颗子弹并进行装填，在手里不停地揉搓滚轮。对准下巴正要开枪时，电话铃声突然响起。这已经没人了。幺四组铁林听电话。你谁呀？南京。铁林不敢置信地看着周围，心如死灰的他接起电话。对方命令铁林少将指挥遣返两组特务行动，以阻止中共北平入城一事，而组员已经在铁林援助所等待。我这少将是真的没耍我爸。喂。但他却不知道，徐天得知父亲被他杀害，正赶往他的家中。徐天一脚踹开门，与关宝辉面面相觑，随后到厨房拿起一把菜刀，拎着椅子坐在大门口，一副要把铁林剁成肉泥的架势。男人回到家却发现锁坏了，顿时生出一股不好的预感。媳妇儿，他将门缝逐渐放大，四处寻找可疑身影，看到媳妇后才松了口气。可下一秒，铁林快跑！徐天二话不说就拿菜刀劈来，吓得铁林赶紧放障碍遮挡，然而却毫无卵用。铁林刚下楼梯，就碰见四个大汉，一脸懵逼的他顾不上这些，继续向楼下跑去。四个大汉却帮了大忙，上前将徐天牢牢控制。藏獒哥满眼的杀意，但寡不敌众，让他无法挣脱半分，最后被四个大汉合力抬进了屋，只剩铁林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一切。别开枪啊。男人见状合上保险，并把枪揣回兜里。哎，我说别。铁林询问对方身份，这才知道对方是国防二厅保密局派给他的行动组员。铁林瞬间欣喜，这下不但安全有了保障，还证实了他这少将军衔也是真的。你听见没有，少将。他随后又拿出委任状显摆，有了少将军衔的加持，让他变得有恃无恐。他向徐天承认是他杀的徐允诺和金海，还说自己是无辜的。我想出头有什么错，不知道大家为什么都拦着。你要把天儿怎么着？不弄点儿太缺德了。他不杀徐天，就是要把欠徐允诺的命还到徐天身上。他让手下将徐天捆紧，随后便带着关宝会去找下一个落脚地。徐天使出全身力气，但都挣脱不开绳索。燕三等人赶到现场，想要帮忙却遭到了拒绝。走开！干嘛呀你天哥？走开！徐天怒火攻心，不肯让任何人帮忙。此时的他恨不得把铁林千刀万剐。那么干啥大哥？而铁林则被手下带到了胭脂胡同，这里正是保密局为铁林准备的临时基地。铁林刚进门就被震惊到了，院子里足足有几十个人听他调遣，屋里更装有通讯电台。我睡哪儿啊？带着媳妇呢。您住楼上。铁林抬眼一瞅，正是曾经魂牵梦绕的小宝。宝慧也向上一瞥，气得小宝歪着鼻子离开。铁林看出问题所在，赶忙提着箱子朝楼上跑去。合着你也是保密局的人啊？我就是个唱曲的。什么唱曲的呀？就是个卖身的。你大爷，我不卖身。他见小宝不老实，又拿出委任状来显摆，可小宝才不管这些，他只管收这些潜伏特务的房租。说什么？干。你再说一遍。干。你媳妇要上来。喊你媳妇。哎，铁林让手下架走小宝，不管铁林人品怎样，但他是真的疼爱宝慧。关宝慧，你给我下来，你给我下来。关宝慧。铁林受命在解放军进城的时候炸成门楼子，关宝慧知道后顿时觉得她老公肯定是疯了，几十万国军都没干成的事儿，让他们十几个人干，无疑是自找死路。铁林也开始犹豫起来。在与南京总部的电报通讯中，他反复询问在任务结束后什么时候来派飞机接他们。团长啊，咱们电台联络有规定时间。我就是规定问。然而铁林不知道，就因为他违反规定延长通讯，让我军电讯组成功确定了他们基地的大概范围。田丹对这一带了如指掌，立刻确定铁林藏匿地点是胭脂胡同。而铁林这边收到的南京回复是党国王二等王，南京方面与二等同舟共济。我跟他们说飞机，他们跟我说船。哎，有金条。女人怒目圆睁，而她的丫鬟则在箱子里拿出了冲锋枪，一直把军官顶向了车边。柳如斯快速收拾金条，而平平用娇小的身躯对抗六七个壮汉，这具有讽刺意味的一幕正巧被沈世昌看见，眼睁睁地看着国军士兵欺负他们主仆俩，一步步把柳如斯逼进墙洞中。说六
金条，上。姐，算了，金条不要了。姐，算了，金条不要了。众人轰乱成一团，从柳如斯手里抢来金条，随后他们又在地上疯抢。柳如斯被冰流渐渐推远，而平平则跟军官争夺那支冲锋枪，士兵们露出丑恶的嘴脸。就在这时，片刻平静过后，众人又开始疯抢金条。柳如斯在人群中呼唤平平的名字，而平平却腹部中弹，看了一眼小姐的方向，随后倒在了墙边。他与柳如斯相伴20年没有分开过，没想到这唯一的一次分别竟然是永别。沈世昌这边也没有好过，他的车被人力车故意别住，随后他吩咐手下将车撞过去。追尾事故刚刚发生，就有一辆吉普车驶了过来，从下面下来的正是华北成功部的人，还有田丹。丹丹，我接受改变，没有资格。既然你们四个人想抓我，这附近有上万的国军，接受改变的国民党军。田丹要抓走沈世昌，让新世界审判他的罪行。沈世昌听完又倚老卖老起来，谁有资格审判我？辛亥年我主持湖北自议局，2017年护法联络，2027年顾问南京军事委员会，2032年负责绥靖公署，2038年自议北平。我是华北剿总高级参议。没有剿总，蝇营狗苟的一辈子到此为止。沈世昌万万没想到他的光辉履历就要在此终结，他转身跟太太道别，太太还想着利用人际关系把他捞出来，毕竟他们认识了那么多达官显贵。然而沈世昌却不以为然，他将手伸进了大衣口袋。本剧最大反派就此下线。路过的柳如斯看到父亲的尸体，心中感慨万千，而田丹也注意到了他的身影。柳如斯作为冯清波的联络人被捕，夜晚柳如斯和他的小妈被送上军卡，跟其他贵妇一样被送到专门的地方审讯，车上还坐着八大胡同的小宝。小宝在途中表示要解手，战士无奈停车，让贵妇们纷纷下车解决问题。小宝和两个贵妇跑向草丛深处，见没有士兵追来，便拼命跑向远方。站住，我开枪了，站住站住。两名战士见状追了过去，这也给了车上其他人逃跑的机会，车上的女人纷纷向相反的方向跑去。柳如斯问小妈走不走，小妈却心如死灰，卡车开去哪我就去哪，这样伤心。你走吧，还年轻，你今年多大？我早就忘了。柳如斯鼓足勇气逃下车去，只留小妈孤零零地坐在车内。铁林见党国靠不住，便想带媳妇逃跑，他到楼下支走两名哨兵，随后摆手让宝慧快速下来。宝慧大包小包拎了一堆。我犯了错你拿了呀？没有啊。在这等着。那委任状可是铁林的命根子，铁林不顾一切上楼去拿，正巧碰见小宝在一旁吃瓜，二人未做言语。铁林拿到委任状后快速带着媳妇离开胭脂胡同，他俩前脚刚走，成功部就围过来几十号人。特务正确定来人身份之时，我党闯进门并将他控制，特务毫无防备，被我党一枪一个小宝贝。别动，别动，不与反抗，死路一条。战斗很快结束，院里却不见铁林身影。田丹从小宝口中得知铁林刚走，随后赶忙回去看附近一带的地形图。这儿，这儿，还有这儿三个点，每个点派三个人，看清楚了吗？看清楚了。现在就去，目标叫铁林，带着妻子，人像画出来，马上给你们。明白。田丹拿来纸笔，很快就画了3张铁林的画像。时间到了夜晚。铁林两口子疯狂寻找出路，然而胡同口全有成功部的人把守。铁林看逃跑无望，便开始心灰意冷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他不想连累宝慧，便让宝慧先行离开。如果他也能出去，就在前面的大水井旁边汇合。只要徐天和铁蛋不在，他们就没人认识我。早知道这样，瞎折腾什么呀？这不是未出头吗？折腾就是应该的呀。宝慧心思沉重的离开，他通过关卡后推倒路边的木桌。成功部的人也上前查看，所有人都被竹子吸引了注意。铁林抓住机会在同志身后悄悄离开，他来到约定地点疯狂呼喊媳妇名字，然而宝慧却不想跟他相见，因为现在的铁林已经丧心病狂。宝慧哭着离开，却还是被铁林发现了。跑哪儿去了你？我走丢了。傻媳妇走丢了。今晚是大年30夜，铁林决定带着他去柳如斯的小楼过年，二人边喝红酒边聊天。没过一会，铁林就醉倒了，而宝慧也借着酒劲儿说出心里话。虽然铁林对他很好，但是徐天鹤、徐允诺对他更好。我得把你卖了，不然不算人。宝慧哭着离开小楼，媳妇走后，铁林才睁开眼睛，就连最爱的媳妇都离开了他，让他彻底失去了活下去的意义。好巧不巧，柳如斯逃亡未果回到小楼，这让他不如意的人生又来了兴致。水还热乎着呢，这
趁热洗一个，我媳妇儿刚走。柳如斯顺从地走进浴室，他已经没心气再和这混蛋计较了。他将手枪抵住下巴，眼角滑落最后一滴泪水。就在刚刚，他来到徐天家门口，眼含热泪地跪在徐天的面前，揭发了他老公的藏匿地点，随后拽住徐天的衣襟，苦苦哀求：“留你二哥一条命吧。”然而徐天却心如磐石，他一定要杀了铁林为父报仇。紧接着大英子也跟了出来：“铁林在哪儿？江夏。东郊名下什么地？自己找。所有人都在想法杀他老公，这不禁让宝慧在血液里嚎啕痛哭。徐天来到小楼，铁林坐在桌子上没有反抗，他让徐天换个地方杀他，那就是徐允诺和金海的墓地。次日清晨，他在金海坟前磕了三个头，转头又给徐允诺磕了三个头。磕完头后，他让徐天处决自己。见徐天犹豫不决，铁林以为事情有了转机，便向他求一条生路：“要么你再给条活路，我保证我好好重新再做回人，那就知道我死这儿了。”随后他跪在徐天面前磕了三个响头。徐天确实不想杀他，而是要把他交给田丹公审。我是你二哥，自个儿家的事自个儿干，你交给外人算什么呀？看来对方是不给活路了。铁林哭笑不得，刚才的头算是白磕了。随着号声响起，解放军整装待发，隆重的入城仪式开始，受到周围百姓的热烈欢迎。大英子在人群中看到铁林的身影，为给金海报仇，他迅速追了上去，无意间滑落了手枪，手枪走火瞬间引来解放军的注意。别打，快点放下！我还没娶你呢，英子。为什么？铁林趁乱拿走徐天的手枪，并涌进了人群。徐天捡起大英子的手枪，快速追赶。铁林如丧家之犬一般跑进胡同，大英子在后面当头一棒，却没有造成任何伤害。想要再次挥棒，却被铁林挟为人质。徐天拿枪与他对峙：“俩媳妇儿，一个卖我，一个杀我。徐天，你赶紧的，我就想死你手里。”铁林跟疯狗一样咆哮，他让徐天赶紧开枪，但徐天却开始犹豫起来。别乱枪，把枪放下！别动，你赶紧的，徐天，赶紧的！解放军把他们三人团团围了起来。铁林知道自己穷途末路，他在大英子耳边低吟：“开一枪，还不着你。”铁林应声倒地，徐天被解放军控制，趴在地面听着铁林的遗言：“人家就当是杀了，不怂了吧？”徐天看着垂死的二哥，心中纵有千言万语，但还是缄默无言。大英子虽然想杀铁林报仇，但仍忘不了昔日的情分，对着铁林的尸体痛哭流涕：“铁林，铁林！”徐天因为当街杀人，被解放军关进了京师监狱。十七来到监狱中探望，并询问田丹去了哪。心思沉重的徐天回答说是东街名巷，但他紧接着就意识到一个问题，这不应该是十七该问的问题，而且十七身上的一个细节吸引了他。十七没走。徐天不敢相信他的眼睛，十七身上缺失的纽扣，正是小红袄犯罪现场留下的纽扣。他伸出胳膊想要抓住十七，无奈却触不可及。要不是田丹，您这辈子够不着我。而十七的下一目标就是田丹，他缓缓把门关上，只剩徐天无助地在监狱中嘶喊：“十七，十七，十七，别找他了，十七！”十七把乙醚倒在毛巾上，失手间却脱落了瓶子。等到再次捡起，却发现乙醚所剩无几。他用力倒出所有，但还是感觉剂量不够。无奈田丹已经走出小楼，他顾不上那么多。田丹的伤口开裂，鲜血一滴滴地落到地上。没有父亲？有，但是没见过。母亲对你管教严厉。是我，三哥的女人贾小朵，我弄没的。十七承认了他是小棉袄的事实。田丹听完极为淡定，问他为什么说出来而不瞒着。没人问过，没什么可瞒的。田丹知道十七危险，但此时虚弱的他根本没法战斗，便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离开。可下一秒，十七就跟了上去。田丹身上有伤，再加上乙醚的功效奇怪，田丹很快就失去了知觉。十七满意的把他抱上囚车，随后开车穿过大街，来到一处偏僻的胡同。他掏出哈德门和火柴，用手轻抚田丹的照片。这时田丹的手指轻微动了起来。药水不够，手指还能动。田丹奋力将手挪向口袋，而十七也知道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他解开田丹的外套，随后打开腰间的红布。谁炸的？十七，你是我的。十七犹如惊弓之鸟一样看向门外。这时田丹的嘴唇微动，嘴里低音：“不要让十七碰他。”十七听完，呼吸开始变得急促，越发的像一个变态。我自己也觉得恶心，我以后不会再这样，对不起。
他把刀挪向田丹腰子的位置。枪声惊扰四周，十七风紧扯呼，使出全身力气向驾驶室走去，忍受剧痛爬到座位上。汽车刚刚启动，不过一会他就撞上了大树。本剧隐藏最深的 BOSS 就此下线。画面另一边，徐天声嘶力竭的呐喊预警名字，正巧成公布来人特赦徐天。快，这钥匙口堵住了，让开。徐天迅速带人来到东郊名巷的小楼，他急冲冲的进院查看，院子里却空无一人，只剩一张铁林的委任状。田丹来到这里就是为了找到铁林潜伏特务的罪证，来证明徐天没有滥杀无辜。然而徐天已经成功出狱，田丹却不见了踪迹。徐天焦急地在街上寻找，终于在八大胡同看见了那辆囚车。看到十七已死，他转身来到车厢，像上次从司法处救田丹那样把田丹抱向医院。田丹缓缓睁开眼睛，自从他来到北平，不知道被这个男人救了多少次，让飘零的他心有所属。画面来到浙江宁波站，金海出现在柱子后面，然而却是被人追着要债。有钱买票，没钱还账，去把票退了去。这是什么？我看看。两人争抢之际，火车进了站台。男人为了威慑金海，扬言自己在北平蹲过京师监狱。怕了？京师监狱？那金海？芋头金海，你熟吗？不熟。四九城都知道，金海处我。金海被人连虎带喝的，突然在远处看到刀美兰和大英子的身影，他赶忙穿过人群追了上去。我弄死你！别嚷，吓着我家人，听见没有？金海，别找事儿。刀美兰掏钱想要还账，男人见遇到真佛便撒腿就跑，却被大英子一把摁住。知道大英子吗？不知道。海他妹金家姑奶奶。你也是金海？金海你不熟吗？啊？谢谢金，谢谢你。原来金海是怕被清算躲到了宁波，但他帮我党铲除潜伏特务有功，不但没有惩罚，还有奖金。金海得知消息后开心至极。这南方一天都待不了，说话一句听不懂，什么菜都甜不拉几的。回北平吃完卤煮，泡澡，爱谁谁，走走。